那我们今天来，那我们开始呗，正式开始吧。我们先来讲道具。我找到我的。大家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尽量在这个直播间里面吧。就是今天的话呢，可以在直播间里面问，不然的话呢，我就要一边看那个电脑屏幕，然后一边看手机，就我们俩就不太好看，就看来看去的比较麻烦。你今天用手对，机还可是用以。电脑啊？现在？都在用。都在用是吗？你哎，我刚刚对。用了一下，然后他又说我超时，把我踢下去了。然后那我也都开起来看一下。对，不要同时开起来，不要同时，我这只是可以上个 QQ，没事，咱不要在意这些细节，能录就行了，反正 Bico 在帮我们录，然后我们这个正式开始吧。哎，人嘞？正式开始一抬头，乌鸦不见了。这样，待会儿乌鸦上来的时候，我们就继续。等他稍微调试一下。我们先来讲，我们今天要讲几个比较常用的一些道具哈，比如说我这边会讲风车、气球、伞，还有星星灯这几块。然后乌鸦老师那边也有他常用的道具，比如说羽毛啊，比如说一些都是很便宜的、很廉价的东西。但是实际上，你要真正操作的时候，你可以让它很廉价，你也可以让它非常的昂贵，就看数量。如果你这个，比如说我一把伞可能就10块钱、12块钱，然后如果我是10把伞、20把伞的，那价格就不一样了啊。所以咱们这个10元的道具课只是一个概念，只是说这个东西它单个可以便宜到10元啊。好，如果乌鸦那边有什么消息的话，就申请一下连麦，然后我就可以看到。OK，我看到了，乌鸦来了。欢迎乌鸦老师再次出现。这角度看好我头烦是哦，尖的。我不敢点开那个电脑不了，要是点开，这不样要的。点，那不我要们一点，直不要点。测试的时候都没有什么问题，很奇怪。对，不要点，我们就这样，我们就这样吧，就这样吧，就这样，反正有人在录。就这样吧，开始吧。OK，大家久等啦，久等啦，开久始，等啦。这个。不好意思，因为它这个实在是有点鸡肋。没错，确实有点鸡肋。好了，继续吧。那我先开始吧。好。怎么样？我先开始吧。我先来给大家讲一好的。个特别基本的东西，就是伞。这种展示方式有点奇怪。我把图发到群里啊，我把图发到群里。如果 Bico 你录屏的话，比如说我发图的时候，就其实麻烦切出去看一下。而且我很奇怪，只能用截图的方式发。这是我们独创的一个新型的直播方式。好，大家应该现在可以看到这个图哈，但在直播间里是看不到图的。但如果你在，我建议大家把那个群也放在旁边，我会在群里面发图，我们都会在群里发图。伞是我用的最常用的一个道具，有的时候10块钱，有时候20块钱、30块钱都有。这把伞就是现在看的这把伞，其实还蛮贵的，好像从国外买回来的吧，还蛮贵的，好像要个几十块钱吧。当时也是意外买到了这样一把伞。为什么这个道具我们说这个便宜道具它可以拍大片呢？是因为它所象征的这种感觉，它所带来的这种感觉，尤其是情绪上的，在某些特定的场合下，它可以给我们带来非常强大的这种情绪感。比如说下雨天，我们来看下这张图。这个不是延迟，这个是我在截图。OK，比如说这张图，这张图大家看着，我们来聊哈。如果他没有打伞的话，其实我也拍了没有打伞的这个场景。但是如果没有打伞的话，就感觉少了一点情绪感，而且实际上头发会被淋湿，淋湿的头发乌鸦肯定知道，这特别不好看嘛。太湿了就不太好看了，感觉就像没油法看了。头。对，没错，感觉像油头。因为有一次我跟我老婆出去拍写真的时候，她碰到这种情况，突然中途下了雨，然后
从我的角度上来看，我觉得哎呀，下了雨头发湿的很性感很漂亮，但是他特别反对那种感觉。然后后来我回头看片子，我才意识到头发淋湿了以后就很像油头，尤其是拍正面的时候。然后这组图呢，它我就基本上全部用了伞来挡这个雨，而且都是透明伞。我特别想要透明伞，就是因为这个透明伞的它的感觉就非常的一个非常少女，而且非常小清新，它带着一种淡淡的忧伤的感觉啊，但看你怎么用。我记得我们有个学员叫非凡，他也喜欢用这个透明伞，这个成本真的非常低，而且出片的效果非常的好。当然除了拍小清新以外，我们也可以拍点不一样的东西。我给大家截张下一张图。好，我们来看这张图，有图吗？这张图实际上就是我觉得是便宜伞的一种相对来说高级一点的用法，当时也是一个意外，一个浪把这个伞给打破了，扯坏了，然后就将计就计，就给他就这样拍了一张片子。结果这张片子就我一直非常的喜欢，因为当这个伞破了之后，当这个象征着这种很清新的这种很少女的很甜很糖水的那种东西被撕破了以后呢，它可能带来的那种忧伤的感觉会更强烈，带来的这种情绪的感觉会更强烈。你说对不对，乌鸦？我也喜欢这张图，我也特别喜欢，而且就是听了讲，而且就是这种伞的话，它就是现在不是有很多种都喜欢把伞给弄破嘛？我觉得弄破了这些伞，就是它那种弹破感都挺好看的。对，但是也我说话也要看怎么破，有的破的真的很难看。对。然后我继续说哈，然后除了透明伞以外，还有另外一种跟它感觉可以说是相反的，但是我个人觉得，我现在在截图，我个人觉得这种感觉可能会更加的压抑一些。大家看到这张图，就是在雪地里面，然后打着这个黑伞，然后对着一只黑猫，为什么这次我不用透明伞呢？因为透明伞它所能体现出来的细节太多了。而这张图它的一个最大的特点就是颜色都是分块的，你像围巾是一块，这个衣服是一块，然后背景是一块，猫是一块，然后伞，猫和伞就是一块。如果用透明伞的话，它颜色就少了一块颜色，少了一块伞的颜色，所以当时考虑还是我觉得更多是从这个设计的角度去考虑这个问题，所以这里用了一个黑伞，而且黑伞的真实感会更强一点。这毕竟是一张全合成的照片嘛，所有元素都是单独拍然后合到一起去的，黑伞可以增加一点真实感。我们平时出门尤其是下雪天出门，你打透明伞会，咱们一般日常不会打这种伞嘛，日常都是打黑伞，对吧？所以这里从这个视觉效果的角度上也选了黑伞而没有选这个透明伞。当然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到底什么伞，你可以自己看情况去考虑，比如说红伞也是一个很棒的一个选择。红伞它在比如说在海边我觉得应该挺有意思的，跟这个背景的这个颜色可以产生一个反差。乌鸦怎么了，你在干什么？调一下因为我的坐姿稍微有点不雅、okay. 稍微调一下。好，然后还有一种伞我估计乌鸦用的会比较多，我用的会比较少，我可能这辈子我就不是这辈子，就是这个这几年吧，我就只用过一次，给大家看下图哈。就是在长剑那边线下课，成都那边开线下课的时候拍的一张照片，我发到群里去了。然后这张图它就是配合这件衣服打了一个蕾丝边的一个阳伞吧。这个实际上是为了搭配衣服才用这样的伞。这种伞它装饰就纯粹就是装饰意义了。它好像价格贵一点吧，10块钱搞不定，但是也不是很贵。这伞大概50块吧，其实还挺贵的。50块？对。50块还可以。那么接下来给大家看到的一个案例呢，就不仅仅是透明伞，也不仅仅是黑伞，而是透明伞和黑伞的组合，是我很早以前拍的一套片子。很早以前拍的一套片子，这个用透明伞营造了一个环境，就是用多次曝光的方式，
我就在旁边一直丢伞丢伞，然后每一个地方就摁一下快门，然后把它后期拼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画面，然后人物在里面也是单独再拍一张，就是相机是一定要放到三脚架上面的、要不然它这个机位会发生变动。人物就举着黑伞在这里另外拍了一张，这样其实是把人物和环境给分开了。如果人物也举着个透明伞的话，透明伞的象征意义就不大了。其实这道图它我觉得有意思的地方就是别人下雨我下伞，它下的是伞不是雨，所以这个人举的伞和天上下的伞应该要把它区分开来，我觉得这种感觉才会更到位一些。包括这张图其实我觉得拍的不是很成功的一张图啊，我都不发到群里，只不过是说这张图可以更明显的看到我当时的拍摄的这个场景。其实就这样一个破足球场就拍了不知道多少套片子了，因为它有很空旷的一个范围给我去发挥。那么最后我要聊的一个就是伞不仅仅是拍小清新，不仅仅是拍这种简单的创意，也可以在超现实的作品中出现。比如说像这张图就是一个比较纯粹的超现实的图了。这是怎么拍的呢？场景都是真实的，人物也是真实的，然后这个长曝光慢门长曝光把这个水做成这种雾化效果也是真实的，当时用了一个 ND 镜，用一个奈斯的一个 ND1000 吧好像是把这个阳光压下来了，然后用了一个30秒长曝光，然后人物当时手上举的是一把伞，就是水里那把伞，是一把真伞，然后我后期的时候把这个换成了伞骨，因为当时我那个伞还有别的用处，因为当时我还挡雨还出行嘛，还得用，所以就还没看到图片啊，图在那个群里，同志们，图在群里。他刷的有点慢，这个图。真假？可能腿比较短吧，走的比较慢，所以这个图出来的比较慢一点。我再截一次哈。是啊，我今天上班的时候也碰到这个情况。现在没有是今天特别卡吗？怪哦，人也不知道。有了。OK， 那我继续了哈。第二张出来的好快、这张图，这张图它的它实际上就是一个很超现实的一种感觉。人手上拿了一把是只有伞骨的伞，然后水里飘的是一把这个。基本完整的伞像条船，然后靠近了这个渡口它要上这个船的这种感觉一样啊。具体什么想表达什么，我觉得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这个一个结论，但是我只是告诉大家伞可以这样去用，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条船。我们这次线下课给大家布置了一个任务，就是让大家想一下，我当时准备了很多伞子，十多把伞，让大家想一下这个伞怎么去利用，然后就有几组的成员就想到了我们把这个伞打造成波浪和船，我觉得这都是非常好的，非常直接，非常能够直观的看到伞就可以想到的一个创意啊。我这里其实也是用了这个创意把这个伞想象成船，当然我相信肯定大家也是有能力去把这个人劈到伞里去的啊，这当然是另外一种创意。用的我在图库里看到很多类似这样的图。 OK， 我的伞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把发言权交给乌鸦老师。你的伞这么快就讲完了吗？其实我本来也挺想讲伞的，然后我觉得好像我们俩都挺喜欢用伞的，因为我也发现我好多张图里面有伞但是我跟你用伞的方式的话可能会有些不一样，就是你用伞可能会更多的把它真的当做就是这其中的某一种道具去用它，但是我用它更多其实是当做一个就是比较次要的，就是比较做一个比较那个配角的一个存在，就比如说用它去挡一下光啊，然后用它去平衡一下这个整体的一个姿态啊这些。所以的话呢，我觉得就是某种程度上来讲的话，我们拍照还是挺有默契，都喜欢用同样的东西，虽然理念可能不太一样。然后的话呢，我这里要给大家讲一个东西，就是我非常喜欢的一样东西，就是你们看我今天自己身上有带啊，就是这个东西，就是这么一个软软的又非常小的一个东西，就是它就是羽毛。然后羽毛的话呢，我自己今天有放几个在这里，像是我自己有很多啊，就是我自己的一个道具库里边的话，像是这样的羽毛，就是这种软的软梗的这种羽毛，
还有这种，还有这种，这种比较硬梗的这种羽毛，这种羽毛的话呢，我其实都有准备很多。然后羽毛的话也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用的一个道具，因为的话呢它非常的小，并且的话它也非常的便宜，然后的话呢它的数量也是非常多，所以的话呢在我们的拍摄之中，尤其是拍人像之中，拍人像的过程之中的话呢，用羽毛去给这个画面去做一个填充，或者给画面做一个点缀的话呢，它也是有非常好的一个效果。并且的话呢，其实羽毛的话它也有非常多种的一个用法啊，一种就是漫天飞舞式，我先把图给发到群里边。我怎么觉得我今天说话如此的官方。好了，图可能会稍微慢。羽毛漫天飞舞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其实可以换成像花瓣啊或者其他的东西，也可以，也是那种感觉。对，因为我个人的话，这个很好，是比较喜欢这种构成感非常强的这种图。然后的话呢，有时候我们因为我现在是拍这种各种的一个商拍比较多嘛，他们需要体现出来一种效果，就是凸显出一个主体。所以的话呢，我往往在拍这个主体的过程中，我需要用到一些东西去做点缀。像羽毛这种的话呢，它就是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点睛效果。这种的话呢，就是漫天飞舞式的一个用法。然后的话呢，还有一种用法的话呢，就是一地鸡毛啊，一地鸡毛是也是我非常喜欢用的。什么是一地鸡毛是吧？来看一下。对，就一地鸡毛。来发出来看一下，看看你是不是家里开的养鸡场。哎，不要乱说，不要乱说这种养殖的动物哈，不太好啊。图出来了吗？这个也是我蛮早拍的一个图了。然后的话呢。然后的话呢，直到现在为止的话呢，其实我也很喜欢用这种羽毛给它给铺在这种地上，也就是当这个羽毛去铺在这个这种比如像是野外啊，它就会有一种那种让你觉得是比较野性比较自然的那种感觉。但如果是像室内的话呢，铺在地上的话呢，就是有那种很散落很凌乱的一个感觉，然后它整体的一个构成感的话呢也很强。所以的话呢，这个羽毛的话呢是我比较爱用的一个东西。那么除此之外的话呢，还有一个用法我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我现在拿起一片羽毛，我现在拿起一片羽毛，然后的话呢我把它放到这个镜头前面一点点，看见了吗？羽毛的话呢，它其实透过这个镜头的话，它其实可以做一个微微的一个前景。它这种的话呢，就有点像什么，有点像是用纱、用丝袜去给它做前景的一个感觉。所以的话呢，如果我们有带这个羽毛在身上的话呢，你不需要有怎么纱，或者是不需要有什么丝袜，就是随身携带这种这么奇怪的东西，你只要一片羽毛，把它轻轻的夹在你的这个镜头前面，给它有到一点点这样子。就有这种虚化的一个效果了，那么就可以无中生前景。尤其是当你们拍到一些就觉得好像没有前景的地方的时候，你觉得哎好尴尬哦，我想要点前景怎么办？那么这个羽毛的话呢，就可以很好的帮你实现这个效果。啊，羽毛飘起来怎么拍的？就是抛啊，就是根据你需要的一个方向去抛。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抛的一个技巧，就是因为羽毛它比较轻哦，这个我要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我跟大家讲到有这两种羽毛的一个差别，我跟大家讲一下吧。因为选羽毛的话呢，其实也是要有到一些技巧。因为的话其实像这种羽毛哈，这种羽毛它比较直对不对，然后的话呢它整体来讲会比较长，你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中间的这个梗非常的粗，像这种羽毛的话它实际上是会比较重的，所以它飘起来的话呢，它整个的这个毛的一个掉落的一个效果的话就是会很重很快的掉落，然后它掉落形状大概是这样子一个形状掉落下去，它就会比较直，这是一种效果。那么像这种羽毛的话呢是属于软梗的羽毛，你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梗非常的细对不对，然后它是这样子弯过来，然后所以它掉落下来的一个形状的话呢就会是这样的一个形状，它就会是更像那种漫画里边的那种效果一样。所以的话呢，这也是大家需要根据你们自己的一个想要的一个效果去做到一个选择的。然后飘的话这种是它会比较轻一点点，然后的话抛的话就不需要太用力，只要轻轻的把它放下去落下去就好了。那么像这种的话呢就可能需要用力一点点，然后需要一点点这个抛的放下的技巧，多试验几次就好了啊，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个技巧，其实就是多试验几次就好了。 OK， 那么的话呢我的羽毛部分，我的一地鸡毛部分就讲到这里啊。那么我们继续让 Terry 老师来讲他下一个。
而且我觉得那个羽毛它如果撒出来的时候，它不仅仅是说你把它放在镜头前面可以无中生前景，你把它撒在空中的时候，它也会成为前景，它会前景、中景、后景，其实都会出现，它会让整个画面的层次感非常棒。就像空气中飘着雨啊，飘着雾啊，或者飘着别的什么花瓣啊，这些东西其实都可以带来很强的这种立体感，应该这么说。是的，就像我那个丢伞一样，我刚才丢伞照片大家也可以看到，就是前面有，中间有，后面有，就是也是分散在各个地方的。咱们如果同一个便宜的道具你买了很多，并且把这个很多用在同一个场景里面，它一个是效果非常壮观，二个是它可以带来很好的层次感。你像刚才那个草地，如果没有伞的话，它的层次感实际上很弱的，很无聊，很有意思，很没有意思，谁愿意去拍草地呢？你像乌鸦老师刚才那两个场景，那两个羽毛，大家想象一下，把羽毛给拿走，不就成了一个白底的背景吗？就很没有乐趣了，就整个照片就很干，对吧？是的。所以咱们归根结底就是要用这些重复性的便宜道具给画面增加很多乐趣感。重复的感觉，对，我们今天主要讲给画面有一个点睛效果，因为很多人的拍出来图都觉得说，哎，为什么我的图就是没有说让人觉得一眼看过去哇特别的亮眼啊什么的，然后的话其实就是会需要一些小心机的东西在里边。对，我刚刚看到有人在直播间里说天女散花丢东西，可以，只要不砸伤模特，不要丢手机啊，不要丢麦克风啊，丢这些东西，呵呵，丢点轻点的东西。我来讲，好，我来讲下一个吧。什么？好，没有，我说丢手机的话我来讲，我拿个框来讲。可以，别忘了喊上我。好，我来讲下一个道具，下一个道具是也是我用的非常多的一个星星灯，我来发个图发到群里哈。发出来了吗？如果没有发出来的话很正常，因为我还没有发。现在呢？现在有了吗？有了。好的，我这网真的是有了。 OK， 好，这张图实际上就是我觉得把星星灯已经用到了一个就是我能力范围内的极致了。这套图用了10米长的星星灯，然后加起来100米吧，就所有的灯加起来有100米，树上可能拆了50米，然后地上丢了50米。这样子其实不是我最喜欢的图，因为怎么说呢，我觉得环境的这个分量太轻了，就是背景全黑了啊，当时背景实在是太黑了。用星星灯你可以把它缠在人身上，可以把它缠在物体身上，比如说像这个圣诞题材的东西，你把它缠在这个圣诞树上面就是比较合适的一种选择，你可以缠在其他的东西上面。但是星星灯它其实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很吃高感，因为它的亮度实在是太低了。你像这个我地上和树上有多少，有100米的星星灯，很少，我觉得很少有人会用这个，而且其中有30米的星星灯是插充电宝的，也就是说它的亮度会比正常的用电池要亮一些啊。而且持续时间肯定会更长一些。但是100米的星星灯这么多灯珠，还是我这套片子的 ISO 还是开到了3600、还是非常高的一个状态。而且如果你的这个你用了星星灯做主光源，那么就不能用其他的灯去作为主光源去补这个光，因为你用任何补光的灯 ，LED 的也好，手机的灯也好，或者是像我现在用的这种柔光箱的这种灯也好，你想用任何灯去补光的话，它就会破坏原本星星灯的它自带的方向，观众就会很难识别出来，就感觉不出来你星星灯营造出来的氛围，而整个画面就失去了这个星星灯的意义。所以它这个咱们用星星灯拍的时候一定要把 ISO 开得非常的高。顺便说一下这个高 ISO 和降噪这个东西哈。我们都知道索尼的或者是佳能说错了，不是佳能，尼康啊，索尼和尼康的这个宽容度是非常高的，所以有很多人喜欢把照片拍得很暗，这样的话它可以降低 ISO， 并且
并且保证安全快门速度。但实际上这样你后期去提量的时候，你会发现它的噪点非常的多。也不能说噪点一定非常多，如果你相机非常厉害，比如说 R3 啊，或者是你看有什么机子我不太清楚啊， 850D 啊，就高端的这种机型的话，它的这个宽容度很好啊，高感也很好，它可能看起来噪点不会特别的多，但是相比你在拍摄的时候就把 ISO 调得非常高，哪个收益更大呢？那一定是你在拍摄的时候就把 ISO 调得非常高，来进行一个正常曝光的拍摄，后期不要去提亮。你后期提亮的话，它产生的噪点是比前期用高 ISO 拍出来的噪点是要多很多的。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吝啬把 ISO 开得很高。我大部分的这个晚上的，就是只要你看到夜景的作品，只要不是我白天转晚上哈，基本上都是4000到6400。我很少极少数有会用到8000的，都会用到。其实你后期稍微降下噪都没有太大的问题啊。所以星星灯使用的一个重要的方法，包括像仙女棒，仙女棒我今天不会讲。因为那不是我常用的一个道具，仙女棒也挺好的，仙女棒也不需要跟星星灯一样不需要去额外的补光，你只需要控制好它自己光本身的这个角度。比如说最大的一个用法就是你不能让你的星星灯或者仙女棒低于鼻子以下，如果它的光是在鼻子以下的话，这个就变成恶魔光了，对不对？就从下面往上照就非常的可怕了，对吧？所以咱们一定要想办法让人物的上方，人物的鼻子上方的星星灯更多一些，或者让人物，比如说像我这张照片，星星灯是挂在圣诞树上的，相对来说角度比较低，所以整套片子的人物要不然就是贴着树牌，要不然就是歪着头，因为歪着头的时候有一面是相对来说是朝着那个星星灯的方向的嘛。好，我们来看下一张图，这张图也是可能大家看到的比较多哈，看到次数比较多，容我截个图。佳能的宽容度不太好，但是高感还可以。比如说你是用 5D4 的话，高感是没有问题的。其实你拍两张叠一叠是也可以啦。怎么叠？就是其实我自己拍这种高感的话，户外的我没有拍过啊。就是户内的话呢，要么就是我会再用两个补光，要么就是直接拍这个拍两个，或者就拍两张来叠它，就一张亮一张暗来叠，就手工 HDR 嘛，等于是，其实叠一叠也还 OK 啦。哦，那但是比较靠谱的还是那等于是你要一点点的补光。就实际上你还是需要保证模特不动嘛，如果是叠的话，你在喝，超好喝。好了吗？好，大家看到我在群里。大家看我的群里发了三张图，是三张吧？看得见吧？有。这个就是用星星灯缠在伞上拍摄的，这个上面应该只缠了10米，可以说是非常的暗，但是也是同样靠开那个高 ISO 来拍的。但是缠在伞上有一个好处，就是伞一般举的高度比人的脸要高，所以它的那个光照下来的范围比较好，然后也是一个环绕型的这种光照方式。我给大家看另外一张，这是我前段时间刚拍没多久。这张可能这个大家看到脸上的光是非常漂亮的，稍等一下，前段时间乌鸦老师给我买了两箱这个柠檬茶，已经被我们全部消灭光了。我跟大帅把全喝完了。然后这张图看得见吧，就是大帅打着一把伞，然后他的脸上是一个很明显的分割光，但是是一个比较柔和的分割光。那么这个分割光是怎么产生的呢？星星灯不是缠在上方的吗？但是我在伞柄上面也缠了一些星星灯，伞柄上这大概是20米的星星灯，对，20米的星星灯缠出来的所以它的光的质量还是可以的，尤其是伞柄上这一块，它靠近人的面部它是最近的，所以就我把这个伞放在这样一位置，产生了一个很漂亮的分割光，然后暗部也不至于全部死黑，就是因为其实旁边还有很多去补光的，旁边的星星灯都在补光，包括垂下来的这些都是在补光的。那你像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张图啊，这张图应该是星星灯里面环境最恶劣的一张，当然我对这组作品不是非常的满意，只是讲一下它这个用光的方式。哎，为什么我不能截图了？好卡，我这个
千万不要买 Surface， 我的 Surface 现在简直了，当时买的还是最贵的一款。哼，买的时候疯了，这个破电脑，只能放 PPT 了，现在卡了。对啊，买的时候我天天吹这个东西，就是太烂了。好看这张图哈，这张图是一个旋转木马，当时是一个废弃的公园，废弃的游乐场，我们把十米长的行星灯藏在了这个旋转木马上面，实际上是远远不够的，我当时有点后悔，我起码应该带个三十米吧，然后只能让人物非常贴近这个灯才能照到轮廓，然后人物的轮廓其实还不是很明显，因为环境太暗了。正常的话，如果要把这个人物拍得比较明显的话，应该在人物的背面放一个手机来补光，把这个人物的轮廓照亮，这样的话至少一个是你看不到明显的这种补光的痕迹，因为只是一个轮廓光嘛，二个是人物的轮廓看得比较清楚，而且也不会影响这个星星灯原本产生的氛围。然后最近拍的一套是我们线下课的，我先给大家看这张图，剧透一波。说我们线下课我修的一个样张，当时咱们有二十多位学员也在拍这个场景，我相信他们拍的视角比我拍的要好很多。我这个视角是135拍出来的，是50毫米那个50 milvus 拍出来的这个场景，画质不是特别高，因为我这次才发现我的相机的画质真的好差，ISO 开到了多少？3600好像是，还是2000，反正 ISO 开的不是很高。主要原因是大家看水里面，我们在水里面丢了四个那个。那叫什么地摊灯，把它拿那个保鲜膜保鲜袋包了一包丢到水里去了，然后等于是在水里产生了一个水里面的这种往上的这种补光嘛，但是它的亮度还是不如星星伞啊。这个星星伞是在淘宝上买的，好像花了我24块钱，这个不止10块钱，花了24块钱的一个伞灯，它上面灯泡比较大，所以亮度非常的高，所以能够压住水里产生的这个亮度，而水里这个亮度可以让水面的纹理呈现出来。哎，看不到吗？还没看图吗？我截没截？是不是我忘了截了？有了。有吗？有了是吧？你的语速可以放慢，不然你的图的角度不是很跟得上。我等等图。这个就是，但是当时你们可以看到这个星星灯的 ，sorry， 不是星星灯，是水面有很多那个白点，实际上都是虫子。夏天拍这种照片非常的可怕，虫子会追着这些灯跑，那个伞里面全是虫子，然后水面上也全是虫子，水里还全是鱼，会吸引各种鱼，什么鲨鱼啊、鳄鱼啊、食人鱼啊都会过来。美人鱼有吗？我要美人鱼。美人鱼不站着的吗？那么最后给大家看一张图啊，关于星星灯，我最后再讲一个。等一下，我电脑又卡了。真的不知道为什么 Surface 它不是功能很强吗？为什么我开个图片都这么卡？好，我现在发两张图，都是超现实的，当然都是用星星灯完成的。其实一开始我给大家看的那个举着伞，然后那个星星往下飘的那种感觉啊，也算超现实吧，擦个边。但是还是偏这种写真和小清新的这种感觉，艺术感不够强，简而言之就是。好，这两个图大家看见没有？两张都是用星星灯的超现实作品。还没，你可以抠个脚，等一会儿，他还在路上。好，等他几秒钟。有了没？有了没？还没有？这网速啊，有了。对，都是这个破苏菲的锅，太破了，什么破玩意儿，千万不要买。好，这个你们现在看到一张应该是大帅就是长头发的照片，然后拿着鱼竿在钓鱼的，对不对？然后这个鱼竿它上面挂的实际上也是星星灯，然后底下水底下那个光啊，是我在里面放了个手电筒，放了一个防水手电筒，因为只要单灯的光源嘛，就直接把手电筒沉在水里面就行了，然后对着上面。然后这个鱼骨实际上是一个玻璃瓶里面塞了一大把星星灯，然后当时是用这个绳子吊着这个星星灯的，
新增的瓶子，然后把鱼骨的素材替换成了这个新灯，就拍出这样的照片。然后这个光源都是非常真实的，也是开高感拍出来的。如果这种图如果要补光的话，我觉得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如果你补光的话，环境光就会被压下去。比如说你在这个鱼骨的位置啊，挂个闪光灯，然后或者挂一个灯棒之类的那种亮度非常亮的那种东西的话，环境光就会被压下去，然后这个人物的边缘会非常的黑，背景会非常的黑，就少了很多细节。所以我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用弱光拍，就是因为弱光可以和这种比较暗的环境光、暗场的环境光能够融到一起去。这也是我非常在意的一个东西。如果一张照片中没有环境，就像如果一个白背景，像我这白背景这样拍照的话，很无聊，全是证件照，对不对？你好歹丢个羽毛啊，对吧？丢个羽毛让这个环境里增加一点趣味。然后第二张图大家看到了没有？就是大飞被关在笼子里面，然后手上拿了个礼盒，然后笼子上面一只手，然后这个上面缠满了星星灯。这个其实这个拍摄方法就是也是合成的一个方法，笼子是单独拍的，手抓的笼子是一张，然后人物拿着礼盒坐着往上看的是一张，然后礼盒那个人物的那个就是实际上就是用柔光箱在人物的顶上啊，把柔光箱放在人物的顶上，然后朝下拍，然后就模拟这个星星灯在上面那种效果。这合成的其实就跟星星灯的使用技巧没有太大的联系了。OK， 所以总而言之，总结一下，咱们这个星星灯的用法，你可以用来拍小星星，跟伞一样，你可以用来拍小星星，但是要注意那个星星灯的光一定也不要低于这个人物的鼻子以下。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你可以用来拍创意作品，你可以，当然创意作品的在星星灯的使用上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可能它有时候就是一个点缀而不是一个光源，如果做光源的时候咱们一定要注意这个 ISO 的问题。然后我建议大家去买那种用电池的，最好是十米的。十米的灯有一个小问题，就是它在末端会比较暗，所以你一个灯缠的时候你要注意前就是靠近电池的会亮一些，因为它是串联的嘛，靠近电池的亮一些，然后远离电池的暗一些，这个可能是要注意的。然后还有在伞上那些星星灯啊，大家不要以为我是缠在上面的，缠不上去的，拿透明胶贴啊，都是拿透明胶贴的，透明胶在这种暗场里面是基本上拍不出来的，所以不用太担心。那么关于星星灯的内容就这么多，大家有什么疑问的话可以提，然后如果没有疑问的话，我们就把麦克风时间交给吴雅老师。先看大家有没有什么疑问吧，因为我觉得像这种弱光的话，其实大家都蛮多人喜欢拍的，尤其是像这种星星灯这一种。我自己也蛮喜欢用这种来拍，好像大家都没有什么疑问。那我再补充一个吧，因为其实像它这种灯的话呢，你们可以选择有一种是，它是直接已经给你串好这样子一大串，然后就像那种帘子一样有一排的，就像帘子一样一整个的那一种，它现在也有卖。然后的话呢，还有一种是，哎呀，我这里好像。没有放，它是这么大一个的，就是那种像灯泡一样的，就比较大一个。然后那种的话呢，它相对来讲的话呢，比较亮一点那一种。然后那一种的话呢，也是可以拍更多比较有意思的东西。它就是像那种一个灯泡的一个形状。然后还有一种的话呢，就是它只有一个小小的灯头，然后的话它都是一个那种弯的，可以弯的那种铁丝。那种的话呢，也是用来做一个缠绕的话呢，也会比较方便，就比较好去藏在一些，比如是衣服里边。或者是藏在这种耳朵啊这种头发后面，就是其实像这种 LED 的话，就是这种 LED 的话，它其实还是有蛮多玩法的。来，有人问你前面几张都是什么时间拍的，本身的环境带对。用星星灯最好的时间，包括仙女棒星星灯都是一样，最好的时间是在太阳刚落下山的那个10到20分钟之内，那个时候天边还有点余晖，然后这个余晖还没有完全落下，没有完全消失的时候，环境是有一点点微光的。然后当这个时候，你的星星灯可以作为一个主光源，但是环境也是有一定的这个细节。但如果你等到余晖完全消失的时候，就是天全黑了，这个时候你用星星灯的话，它照亮的范围就非常的小，就只有你人物身上和甚至周围可能都没有任何的光，然后拍出来就是一个黑的环境，就像在棚子里拍一样，就失去了在户外拍的环境的意义。所以我建议就是你一定要把握好这个阳光的亮度，如果环境光太亮了的话，那这个
心灯你看不见，或者心灯所产生的这种光照效果渲染光的渲染效果你看不见。如果环境太暗的话，心灯是看得很清楚，但是环境实在是没有细节，然后人物的轮廓也会消失，因为心灯不可能把人物轮廓照那么明显，因为尤其是你像我们中国人黑头发呀，你这个不像我这种半黑半白的这种白，就我的中高级灰，我这头发是50%的白和50%的黑混在一起的，只是混的不是很好，但是分开的，就是你像那个刚才小文打伞的那把，不是那把，那张图啊，大家可以往前面翻一下哈，就是背景里有很多灯火，对不对？那个这张照片是在南京拍的，新泰克拍的，但是背景的灯火是悉尼的海滩，是我把一张素材 P 上去了，就是因为当时的光线实在太暗了，我们拍摄时间拉得非常的长，有很多人嘛，然后就没有，已经没有环境光了，在没有环境光的时候，背景是纯黑的，所以我觉得特别无聊，然后就换了一个背景上去，然后整个画面就感觉就高级了很多。但是要知道换背景的代价是很大的，所以我建议大家拍摄时间还是保证在太阳刚落山的那10分钟20分钟。我建议就比如说落山之前的半个小时你就开始筹备，把各个动作都准备好，然后一落山啊，拿起相机噼里啪啦拍个10分钟啊，拍个40-50张图就可以了，就可以出片了。然后还有就是建议大家，就如果你一开始，没有很习惯去拍这个星星灯啊这种弱光的话呢，可以一开始先拍室内，就不要一开始去搞室外。你可以在室内把这种它这个光的一些感觉给掌握好以后，你再去拍室外，因为确实它对这个室外的一个这个宽容度其实是非常小的，它就是只能是在那么一个小时之内，甚至是几十分钟之内，然后让你去拍完它。所以的话呢，如果真的是喜欢拍这一块的话，可以先自己在这种室内的一个比较可控的环境下练好了以后，然后再去练室外。OK， 我觉得这补充非常的好。嗯，好像也其他人也没有。如果没有疑问的话，咱们继续。对，那我们就继续吧。那我们接下来给大家讲到一个的话呢，是给大家讲到一个纸。就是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就在我们生活中太常见了，对不对？一说到纸，它的这个范畴很大。那么其实的话呢，纸因为它分很多种，而且的话，它其实它的一个总体的一个这个价格来讲的话，它其实是非常非常平价的，哪里都可以找到，对不对？然后的话呢，其实纸的玩法有很多，可以用来做非常多的东西，比如像是这个，这个有点坏了啊。这个是我之前做拍摄的时候用过的一朵，就是用这个一个卡纸做了一朵玫瑰，可以看到这有点坏啊。这个的话是找了那种大的花，然后来做了一个叶子。然后的话，我当时用这个拍的一个片子的话呢，我现在发到群里面。你说到纸啊，我想起来我们第一次线下课的时候就用了纸折了很多千纸鹤。啊，千纸鹤我也有拍过，因为它是一个很好拍，而且它很有故事的东西。对，对对对，我就直接把你的创意给偷走。图来了吗？来了。没有啦，无所谓啦，很多人都拍过，也不是我了。图来了吗？来了。纸10块，手工1000。也没有那么夸张啦，自己做啦，自己没事的时候做做手工嘛，真是的。我手工也不好啊，就是有时候去看看别人的视频，看看别人的教程，看怎么做嘛。关键是你要先有一个 idea， 你要先知道说我可能会想要做这样一个东西，然后再去做，对不对 ？OK， 我们来看图。然后的话呢，这个是我当时用这个纸的一个玫瑰去拍到了一个图。然后其实这个图很简单，对不对？其实就是一个很就是一面墙，我甚至连背景都没有，我的背景布都没有搭，就是我阳台的一面墙，然后下面有一块地毯。然后就用了这么一朵花，加上一些这种花瓣去给它做一个点缀，然后这个图就这样子完成了。然后你看也不会觉得说它特别的无聊，你看也会觉得说它比较有意思。而且的话呢，这个纸的这个玫瑰的话，作为一个主体道具出现在这里边的话呢，它也是就是非常吸引人啊，非常抓人。那么这是其中一种，就是用卡纸，我们可以用卡纸去做一些花。如果你们真的觉得自己的动手能力非常的弱的话呢，那么的话呢，大家可以去淘宝上搜索一个东西叫做
纸花，就是那种婚庆用那种纸花。现在的话呢，非常多人用，当然那个就不止十块钱了，那可能是十块钱后面加两个零，或者是就大概加两个零吧。一朵的话可能好一点，但是一朵的话，就也不能出太多的效果。当然大家可以去淘宝上搜一下这种东西啊。有人问露下这些花瓣是后期加的吗？花瓣的话呢是真的。就是花瓣是真撒的，但是的话呢，形状不是形状，轨迹有做一个调整啊，这个轨迹有做一个调整。然后的话呢，还有就是我们就讲纸质其中一种哈，就是用这种纸质的花，纸质的这种卡纸去做一些花，那么它其实可以拍非常多非常有意思的一些东西。然后的话呢，接下来一种纸呢，就是一个比较便宜的一个，大家也很多人用过的一个东西，叫做扑克，一个大型的扑克。我也有准备在这里给你们看，然后我都有把我的道具这些原型都留在这里，就是这种纸扑克，你看这么大一张，可以完全遮住我脸这么大。像这个扑克应该很多人用过吧，对不对？这个扑克的用法其实也很多，它可以用来做一些前景啊，或者用一些做一些背景啊，或者用来做一些点缀啊，或者说用来做一些创意啊，都可以。我给大家发一下我用这个扑克拍的图，有两种方式啊。第一种方式也是我最爱的天女散花方式。当然了，这个扑克的话呢，它的一个实用性的话，指向性它会比较明确，因为它只比较适合去拍它可能就是比较适合它这个主题的东西。当然其实这种主题也很多嘛，对不对？大家自己去开动你们的小脑筋去想一想就可以了。图来了吗？来了。图有来吗？扑克来了是吗？是扑克的吗？好，扑克哈。对对对对对，就是第一张，就是我比较爱的一个天女散花式。然后的话呢，我因为我个人很喜欢去拍一些爱丽丝主题的东西，所以的话呢，这个扑克对我来讲它是一个非常不可缺的一个道具，所以的话呢，我是用的比较多的。这是第一种方式啊。当这个扑克它这样散落的时候，因为它够大嘛，如果你们有拍过一些类似于爱丽丝或者是有点那种赌场风格的一个感觉的一个图的话呢，小扑克的话呢，你们会发现撒上去就是其实根本都看不见什么东西，它要到这么大它才有这个效果啊，它要到这么大。对。然后的话呢，还有一种就是我有把它给做到一个合成的一个效果，图正在来啊，正在来。像这种的话，就是稍微带一点那种合成创意的这样子一个内容在里边，然后其实也还蛮有意思的。然后其实本身扑克牌哈，扑克牌它的一个设计，就是 Joker 它两张牌，那两张那个它的设计本身就其实很有意思，大家就可以根据它那些牌去做到一些这种构思啊，或者做一些联想去做一些拍摄。图有来吗？来了。看来是还没有的。来了。来了来了。哦，来了来了。 OK 这个的话呢，其实也是我当时拍摄的一个商品啊，然后的话呢就是做了一个这么一个合成去给它做到一个这样子一个展示啊。然后的话整体你们会看到说它其实看起来像是那种黑白画一样，比较像那种美漫的一个风格一样，对不对？所以的话呢就是还蛮有意思。就是这种大扑克的话，就是有人可能会觉得说有些道具是这样子的，因为道具是它可能它比较大，然后它的一个主题性比较强，就觉得说它是不是只能用一次，用过一次以后就不能再用了。其实是大家很多人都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我们拍照的时候我们也要考虑到我们的一个成本问题，对不对？我们总不可能说我们每次策划每次拍摄我们都买好多东西，好多那种一看就是上回用过然后这回再用就很尴尬这种道具，就是尽量教大家去避免这种情况，然后这样教大家去如何去把自己有的一些道具的话呢去尽量去用到一个回本或者是极致。 OK， 那么的话呢，这是扑克，它同时也是纸片哦，然后它同时也是纸片。然后像这样子一个扑克的话，我记得一副虽然不止十块了，但是摊下来的话每张也就那么几块钱，它一副也不贵，好像也就二三十块吧。 OK， 那么这个是扑克，一张十块一张十块都不用了，真的一张十块都不用，其实一张可能就几块吧，一副扑克是有我记得是五十多张吧，然后摊下来其实很便宜。 OK， 那我们接下来下一个就比较厉害，我给大家看一下。因为的话呢我跟大家讲过纸的话呢其实是有很多种嘛，对吧？然后的话呢有一种纸叫做那种，哎，我也不知道它中文应该叫什么了，我给大家看一下图。因为它是属于是有点像那种 EVA 材质，卫生纸 EVA 材质，哎，卫生纸也可以拍片的，你不要看不起卫生纸，虽然我还没有拍，我下次就拍给你看。
好了。OK，你买得到卫生纸吗？你还拍啥？你那根本就没有卫生纸卖，好吗？我囤了好多，你不要看不起我。出来了吗？出来了。嘲讽我。OK，大家看这上面这个图上的这个星星，这个星星的话呢，其实也是用纸做的，它是那种背面有胶的那一种背胶纸。然后的话是有做到一个有用纸板去做到一个这个架子，然后的话再把这个背胶纸给贴在这个架子上面。那么的话，这个成本的话呢，当然在我们这边是蛮贵的，因为在我们这边买这种材料很贵。但是其实在国内的话，这种纸的话其实很便宜。然后的话，你自己搞几个纸箱，搞几个纸板，然后粘上去，可能成本也就十几块钱，其实也很便宜。它不是墙纸，它会比墙纸要更加厚一点。它蛮厚，它有大概是这么大一个厚度，然后的话它是背面有胶，然后的话是布灵布灵的，很闪的。那么像这个的话呢，我当时就做了一个这种很闪的一个星星，然后把它给系在这个鱼竿上面。然后的话呢，这个也可以给我们这个拍摄带来非常多乐趣。当时我用这个鱼竿的话是拍了一个森林，在森林里面去钓这个星星，然后我当时还有去拍到一个盐湖，就在盐湖里面去钓星星啊，就是当时去旅拍的时候用的，然后拍了两组片。然后现在后面其实也都可以用，可以去拍更多比较有意思的一些主题，比较童话感的一些主题，其实它都可以一直用，一直反复用。而且的话，像这种道具啊，它也因为它一个主题性比较强的一个关系，所以的话呢，我们再去做拍摄的时候，一拍你就会觉得说，哎，这个你这个画面它的故事性就会很强，它故事感就很有，就一看就觉得说这个图它很有创意。它会让你有这样子一个感觉，所以这也是一些这种指向性比较明确的一个道具的一个好处。OK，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星星纸。那对，我么记得接你，下来一个的话，怎么了？你先说。没事儿。我记得你烟壶那个主题是星星月亮，对不对？你背景里放了个月亮，然后前景是他举着这个吊着这个星星在烟壶里，对吧？背景是月亮那个，对，好像我也有做，然后我自己也有做一张，就是背景是月亮的。我盐湖就搞了蛮多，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去拍那个盐湖，因为它是粉色的盐湖，哎，羡慕吗？好了，我不嘚瑟了，我羡们慕继续羡往慕。下。接下来这个的话呢，就比较厉害哈，就是我给大家看一下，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就是它是长这样子一个东西，它是真真正正的纸。然后的话呢，大家可以看见啊，它是这有说是手工折纸，它其实的话呢是一个那种纸模，就是把它给打开出来的话，它就是会看到有说我打开一下哈，把它打开以后的话呢，就会有这种教程。这个纸模的话，现在蛮多人用的，就会有这种教程，就是它。剪裁出来以后的话呢，就是一个那种，我买的这个是一个面具，就做出来以后是个立体纸模面具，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我还没有做，我还没有拍图，但是的话，我之前做一个 project 的时候，帮别人设计一个 photo booth 的一个场景，然后有用这样的一个设计，我给大家发一下。这些的话全都是手工折的，就是你们看到那个墙上的那些猫头、兔子头都是手工折的，还有那些立起来的猫。怎么我一说猫，图我还的没猫出就来，来了。我们先等等图吧，然后继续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东就西。是你做的这个东吗？西的话呢，它像这种，我自己这个面具我还没有做，因为的话呢还没有时间做。这个面具的话是一个这个兔子，就做出来是这个样子的，我给大家看一下吧。其实我蛮建议大家，有时候没有它事这个的话，场可以景自布己置的去还做一是些挺有道意思具。的。这个兔子做出来的话是这个样子的。OK，图来了吗？都来了，有了吗？有了来了，哈。来了，有的，OK，OK，OK，有的，有的。能看到的这个图上的这些墙上贴的兔子啊、猫啊，然后还有摆的这个蓝色的蓝绿色的这个兔子还有猫，它都是用纸做的。就是其实我把这个东西放在这，其实大家就会觉得说它看起来，它拍出来的话，其实并没有让你觉得说它很像一个纸，或者觉得它是一个很有那种逼格的那种立体的一个东西一样，就看起来就质感其实还蛮不错的。这也是这种最新就现在比较流行的这一种纸模文化所带来的一些东西，我觉得其实还蛮有意思的。
而且的话对于我们来讲的话也蛮实用，因为它很便宜，它就几十块钱，然后的话呢就小一点的十几块钱啊，然后的话呢做完了以后你不想要你把它扔掉也可以，而且它其实也就是稍微费点时间啊，这个不用上色，你们可以在买的时候的话，像我买的这个是白色嘛，所以它这个纸就是白色，然后的话可以在买的时候决定自己要买什么颜色，像我这个的话呢就是买的时候定的是粉色跟这个青色，所以的话就是做好以后就是这个样子了。这个主要就是考验大家的一个耐心跟你的一个手巧，就主要是耐心，一定要耐心。然后像这个兔子面具的话，就这个现在我看到蛮多人有在拍的，就是喜欢用它去拍一些制服啊什么的，拍一些那个 JK 制服啊，头上戴个兔子面具，然后就拍个制服，就是还蛮酷的啊。这个我觉得也可以推荐给大家去自己去试一试，其实也还蛮简单。而且我好像看到有，如果你们真的很懒的话，好像也有做好现成的，但是比较少一点，而且超过十块，所以建议大家就买这个自己做，最好是自己磨练一下自己的手工。OK， 然后还有一种。还有一种方法的话呢，还有一种是这种，我把图给截下来。准确说还有两种哈，还有一种是这个，我先把图给截出来。好了，图在路上，然后我可以先给大家看看它是个什么东西。嗯，我的那个。有了纸伞、啊、就是它是一个这样的东西。你会觉得，我会发现我真的很多道具，因为我真的拍了，因为主要是拍人像比较多，你拍人像你必须得动很多脑筋去想不同的一些主题，不同的一些布景，所以我真的有很多很多道具，就是它是这样一个东西。就是这种的话呢，就是那种我们经常会看到的，有一些什么 party 布景啊，或者是婚庆布景啊，都会用到。它这个的话，属于是比较合适的一些这种小装饰。像这种装饰的话，也是一包就十几块钱。然后的话，图来了吗？图来了，大家可以看到图上。嗯，来了。看图上我用的这一个。看图上用的这个，就是它，我其实就是用了这么几个，就是大大小小的这几个，它上面还连了一些毛，用了大大小小这么几个。然后的话呢就也是给这种平平无奇的一个白背景给它去做到有一些这种很昭和这种感觉，非常的日式的这种感觉，大家也可以去举一反三，去用到一些不同的一些颜色或者不同一些形状，然后去做一些这样子一些效果。然后的话最后一种的话呢就是我还忘记放图进来了，最后一种的话呢就更简单了，就是我们可以拿一张纸把它给剪碎，然后把它剪碎成很多一个小纸的一个碎纸的一个碎纸片，然后把它给做到一个这种散落式的一个方式去做它，那么就会有那一种很崩坏然后颓废那种感觉，就是一地纸片那种感觉，其实这种感觉还蛮不错的。当然这也是要配合到你的一些布景，配合到比如说你布景的话呢就可以去布到一些这种用纸的剪出来一些几何形状，然后放到这个背景上面去，就有点像我刚刚发的那一张，就是这个用这个纸去贴到这个背景上的一张，就会有这种感觉。 OK， 那我的纸的部分好像没有了，大家有没有什么疑问？没有疑问的话我们就让特师傅介绍他的法宝。我继续做两个，我做两个补充，因为你只说的正好，我有点，就让我想到一个，我估计大家有没有，也说不定大家也发现了，就是我们讲了这么多道具，其实这些道具有一个很明显的共性，就是吴雅老师刚才说的，很多东西都是天女散花式的，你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如果你它重复的次数足够多，以及它覆盖的范围足够广的话，那么这个效果就会非常的棒。就像我现在发的群里这两张图，大家看得到吗？一个是纸飞机的，一个是蝴蝶的。纸飞机那个它可以是纸，它不是，它是素材，但是它真的可以是用纸做出来的。我最早的计划也是用自己手折一下，但是因为实在是太懒了，真的实在是太懒了，也不是说懒了，就实在是不愿意出门去拍这个素材，所以就后来从网上找了素材去拍的。然后后面那个蝴蝶也是在淘宝上买素材去弄的。然后这只要是你一张画面中把东西这种重复的元素把它弄得好看了，
层次感弄起来了，并且能够产生意义，那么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创作思路啊，不仅限于什么蝴蝶呀、啊，这个像雨伞啊。这特师傅卡了吗？我还有声音吗？嗯，4G断了。好的，我还有是吧？哎，我的猫跑了，不然可以给你们看看猫。帮我拿一下猫嘛。我们等一下特师傅。那我还以为是我卡，看来还，我的网还，嚯，看来我的网还不错，我开了4G，所以还可以。帮我拿一下猫。特师傅的4G到期了，没有钱交网费，我帮他交个网费。哎，他怎么来了？有了，有了，我开了 WiFi， 有，我开了 WiFi， 在哪来？啊，没有没有，我说 Terry 来了。OK， 那我刚刚说哪了？你刚才，就是只要达到一个重复，对，不管是飞机啊，还是蝴蝶啊，还是什么别的东西，只要你达到一个。重复的一个效果就能够产生很好的感觉，很不一样的感觉。因为你想想别人道具可能就一个，你有20个，你有50个，你有100个，那是不是场面就壮观了很多呢？对不对？就好像别人的模特只有一个，你的模特有10个，有100个，哎，你壮观。对，而且你刚刚说那个折纸的那个东西啊，像如果有的人没有模特的话，你可以是吧？你手艺好，你折个模特出来也不是。不可能，对不对？哎，其实真的可以，真的可以。现在他们，我看到现在就是很过分的，就真的有那种就是纸模手办，真的很漂亮。其实，对啊，对啊，你又不舍得花钱买手办，然后你又想自己折一个模特，你其实真的可以买一个，真的很好看。其实折出来，对啊，真的可以，真的可以。而且你折出来的话，它是有几何体，基本上都是几何体，所以你看那个光影的变化，你会看得特别有意思，就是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晰，它没什么渐变嘛。对对对，那我们继续来下一个吧。OK， 那我们下一个，嗯，不要电脑卡了。好，下一个我可能讲的内容会不没有那么多，下一个给大家先把图发出来。我不是特别喜欢用这个道具，但是我知道很多人喜欢用道具，而且我也用过几次。大家来看图，刚谁说要造反了啊？好像是我们自己人说要造反了，反了你啊！来，在群里要造反。来看这个图出来了吗？有，来了。OK， 就是气球真的可以很便宜，然后你买那个氦气可能也就是几十块钱一罐，可以用很长时间。如果你道具不是非常铺的非常庞大的话，可以用很长时间。你像这个，就实际上我只打了一个气球，就一个气球，然后就把它绑在不同的位置上，然后哎，好像 sorry 不对，这个好像是我不太记得了，绑了几个气球吧，然后就把那几个气球复制，你可以把它复制出很多来，因为气球的形状都是一样，并且气状的反光。有人问这个气球复制会很累。笑死我了！对，这个有人问这个气球复制会很累吗？然后你告诉他全部复制，哎呦，笑死我了！可能这个气球就是前景有一个气球，然后中景有一个气球，背景有一个气球，然后因为这三个层次的气球虚化是不一样的嘛，所以我就不要用手动做虚化了，就三个气球不停的复制出很多气球来了，无非就是气球上的倒影。这个影子啊，全部都是同一个方向，在后期调整一下，调整一下角度。比如说，你看这个地平线，它是不是随着地球不是 ，sorry， 不是随着气球的
角度而偏移，它永远是保持一个水平的角度。啊，注意这个站过去就行了。然后气球它也有很强的情绪感，尤其是黑气球。我们平时见的白气球很清新的感觉，对不对？啊，像小孩子喜欢玩的啊，小女孩拍照的时候拎着一个手上抓着一把白气球，它会有很好的对这个像一个甜味剂一样加在这张照片里面，让照片变得非常的甜蜜。然后如果全是黑气球呢，它可能会带来一点。给观众一种感觉，就是哎，为什么他不玩白气球，他玩黑气球？是不是他的心情不好，还是他这个有什么其他的故事？就会给人带来一种感觉。我之前咱们班还有个学员拿气球去拟人的，就是好像就拿气球比作一个象征，成一个去跟踪一个小女孩的一个感觉。那气球总是出现在一种偷窥的角落里面啊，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创意，也是用的是黑气球。嗯，好，我们再来看，这一张，等一下我没发出来。现在有图吗？还没来，在路上，再来了，是不是很熟悉呢？对，刚才有人说这个是我开始，然后对风的要求很高，没错。就是如果你有风的话，那个气球稍微有一点点风，气球会被吹到不知道吹到哪里去。就是必须在很这个空气非常平静的环境下才能够把这种照片拍好，就这样一个情况。然后这张图其实就是低角度往上拍，然后气球作为了一个就是营造层次感的一个东西啊。气球也可以起到这种作用，尤其是在环境比较贫乏比较无聊的情况下，你像我刚才是俯拍地面的层次感非常的强，但是我现在仰拍的时候地面非常少，天空非常多，天空中没有云的话，那么就是一个就是一片纯白，就像背景布一样，就没有层次感。那么前景中景背景有气球的话，就会带来强烈的层次感，立体感就强很多啊。这是第二个。然后我们再来看下面一张，其实用法是一样，无非就是把它从室内搬回了室外。让我把图发过来。啊，对，有人截图截到了，就是绑在手上的。这张图看到吗？就是，土豆的这张图哈，是第一次线下课大家一起拍的一张图。有。这是好像是我不记得是咱们一个学员拍的，还是我自己随便摁了一下快门，反正大家都就是我们一个学员的创意啊，是拍了他一个创意。然后他的当时创意就是人物手上。在无名指上绑了一个红气球，然后其他气球都是灰色的气球，这到底什么含义哈？大家自己去揣摩。但是它这种设想也是挺有意思的。当然，灰气球的重复也给这个画面带来了很强的这种层次感。其实当时飘在室内的灰气球比这个多得多，非常多。但是我当时拍的这个135的视角是非常有限的，所以只拍到这么七八个啊，实际上可能有十几二十个气球飘在这个房间里面，因为有的人是用中焦，有的人是用长广角去拍，什么50毫米、35毫米的都有，嗯，所以气球它也可以带来一点这种超现实的感觉，如果你用不同的颜色搭配到一起的话，啊，而且它会比较鲜艳嘛。然后如果纯超现实的跟气球有关的，我拍过一张给大家看一下。可能很多人看过了，因为被盗的次数太多了，被盗烂了这张图，甚至都盗的好像不是我拍的。一个口罩大片。对呀，就是那个气球掉着口罩嘛，真是气死我了！我当时做这个设想的时候就知道啊，好像被盗翻啊，结果真的是发生这种人间惨剧。这个就是气球，它在里面体现的是一个具体的功能，它就是一个主体，它象征了一个具体的一个。群体吧，我就不说是什么群体了，就象征一个具体的群体，啊，然后这个其实任何道具，我们刚才说任何道具，不管是纸片还是气球啊，还是千纸鹤啊，还是什么伞啊、灯啊这些东西，全部都可以拿来拍超现实的东西，只要你有一个比较好的想法，啊，只要你能让它象征一个具体的东西，一般都是用象征的手法去完成这种超现实的拍摄。OK， 我气球讲的手是素材，手都是我一个人拍的，就我一个人在底下，哎呀，这一下弄一下，那这一下弄一下，就用不同的角度拍了很多手，然后把它合到一起去。嗯，好，那么气球这一块就讲到这里，因为我很少用气球拍小清新，所以这方面的素材我不是特别多，但是我觉得大家如果在拍小清新的时候用到气球的话，是一个非常直接并且效果非常好的一个方式。如果没有疑问的话，咱们把话筒交给乌鸦。
刚刚有人问这些手也是复制的吗？ Terry 这么懒，他肯定不会复制，还转来转去转那么多角度，那肯定是拍的。所以大家以后揣摩他的这些片子到底是复制的拍的，你们就这样用这样子的思路去揣摩就可以了。然后我来怎么方便怎么来补充一下，就是说到这个气球我是不是很了解你是吧。然后我来补充一下这个气球哈，就是刚刚讲到，因为我之前有想过要不要讲这个气球嘛，然后我还最后还是没有选，因为我到近两年我不是很爱用了，知道为什么不爱用吗？不是气球不好看了，也不是气球品种变少了，是澳洲的氦气太贵了。像如果是在澳洲或者是在国外哈，这个10元道具里面就一定不能包含气球，因为如果你一定要打氦气的话，你要让它飘起来的话，一罐氦气大概要到35刀左右，也就折合人民币170-180吧，差不多。对，差不多吧，反正就超贵，真的超贵。但是如果你是直接只用自己吹的话，或者自己打的话呢，它就是只能是在地上，或者是不能飘起来，反正就它就是没有那么的好看。所以在国外的话呢，就是这个气球，我觉得它就已经被踢出10元去了。但是在国内的话可以。然后的话，如果是喜欢用气球的话，我以前也很喜欢用气球。然后以前的气球没有那么多花样，现在气球有很多花样。因为其实你们可以从我刚刚给你们看的这张场景图里边有看到，像这些圆圆的球哈，它其实都是气球，就是这些。我再截一次，就像这种圆形的球，它。我正在发，他应该正在来，但是我觉得我可以先讲，之后大家评你就可以。对，像这些球的话，它其实都是气球来的，它就是那种圆气球。然后的话呢，你其实打多大都可以，它有巨大的，有什么32寸，然后16寸或者是17寸这样子。因为大家都知道圆形，因为其实很多气球都是椭圆形嘛，对不对？有时候我们会觉得说。椭圆形，如果你是一个比较有强迫症的人，像我这样很有强迫症，我很希望说那个形状它是有一个比较规矩的一个形状的话，那么其实气球原本的普通气球的形状它是这样的，是一个柚子形的，其实会让你很强迫症，或者它都是带有一些椭圆形的，我都会很强迫症。但是的话呢，这种圆形的气球的话呢，就可以完美的解决你这种强迫症的问题，并且的话因为它特别的圆，所以它可以帮助你完成非常多的一种搭配。所以的话呢，像这种的话我也比较推荐。还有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特点，就是它是哑光的，因为很多气球嘛拍出来它会有反光嘛，对不对？然后那个反光的话，你会觉得说如果你是用灯拍，你会觉得说那个反光好亮，如果你是在自然光情况下面拍呢，你可能会觉得说它有点过于的性感，因为太亮了啊，像那种发光一样的，就是不想要这么亮的一个效果。像这种气球的话，它就是会有很多的一些哑光可以选择啊，就是会拍出来效果会更好啊，这是我做的一个补充。那么的话呢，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讲到的一个是一个我到现在我一直都爱比较爱用的一个金粉。等一下，刚才有人提问题。这个金粉的话呢，啊，什么问题？说气球怎么固定住的？我不知道他问的是我的还是问的是你的图。应该是你的吧？哦，应该是放飞气球，放飞口罩那张是吧？口罩那张图的气球有绳子绑在地上吗？那个口罩那张图的气球是，我一直在就是那个气球真的是悬浮在空中拍摄的，就是给它打那个氦气，打到一定的量，它可以正好吊着那个口罩就悬浮在空中，然后不上不下，然后这个量把握的就要很小心的去把握，我调了大概有十几分钟吧，才把它调好，其实还也是可以实现的，就它没有真的固定住，就是真的浮在空中拍的。好，继续吧，吴亚老师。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就到我最爱的金粉环节。这么这个图的话呢，可能我们学员的话很多也都看过了。这个没有办法，因为拍太早了，然后只有一个很大的 logo 在上面，大家不要介意啊，就是凑合着看。图正在来，就是像这种金粉的话呢，它其实就是有点像这种粒子元素，就是粒子的话，大家都知道它是一个就是。扩充在一些这种空间里面的话，它那种粒子感很强的话呢，它整体有一个画面的这种一个氛围感呢、啊、还有一个画面的一个视觉感的话，它就会很强，尤其是它又是一个金色，然后的话呢在这种一个灯罩里一个情况下的话呢，它这种金粉的这种一个粉质的一个感觉就会特别突出，并且的话呢这种金灿灿的一个感觉的话呢就会很好。那么除此之外呢，其实像这种金粉的话呢也有很多种的选择，像这种就是大家看到我发的图上这一种的话呢，是很小的一个粉末颗粒状的，
那个这个的话呢，我也有，但是不是很方便拿，因为它比较容易散出来，它很麻烦，就是一个粉末状的。那么像这种粉末状的，它拍出来的话呢，就会有点像我们刚刚测试给大家看到那种水上的一个虫子一样，就是因为很小，它就是成一个很小很小的一个点状。然后的话呢，哎，不要这样嘛，有时候其实觉得这种虫子也还蛮好的，因为它有一点点颗粒的一个效果。然后的话呢，另外一种的话呢，我很怕它露出来。另外一种的话是这一种，就这一种，大家可以看到，应该能看得清楚吧？就这一种，这一种的话，它是会有这是点啥？是你像，收就是集我的们金子吗？什么？这是你的财富是吗？对，这是我的财富，我矮人的财富。不，没有，不是这样的，看不清吗？那我放近一点。像这种的话，这种的话有吗？这样看得清了吗？这样子有看得清吗？这样子应该可以吧？就是的话，这种就是有点点像是那种我们以前就是儿童节的时候表演节目那种撒出来的那种，来这样撒出来的那种金纸一样。像这种的话呢，它就是属于是比较大片一点点，并且的话，它的反光面会更多，因为它是一片片的嘛。然后的话，这样子出来的效果的话呢，它会更加的明显。而且还有一点就是，这种的话呢，它会比较好清理。我把图先发给大家看一下效果。而且像这种的话呢，它有一个这个跟那种粉状的一个感觉比较不同的是，粉状的话它可能带有一种那种神秘感会更多一点。然后它这种片状的话呢，它带有的一种这种隆重感会更浓厚一些啊，是不是觉得哇，拍个照好细呀？就是连这种粉的这种形状你都要去考虑到，没有错。因为的话呢，像是这种形状啊，还有这种颗粒的大小，它其实往往也是表达一些情绪的一些重要的一些特点。OK，图有出来吗？有，可以看见。好的。那么大家就可以看到，就是有很明显的两个对比，就是图上面那个对比，就是明显就是好像是看那种是像爆炸式的一个粒子一样，然后的话呢，下面这种的话呢，就是这种片状就比较有一种像是这种比较史诗，然后比较隆重的一个感觉，那么这就是两种不同的一个感觉。而且的话呢，像那种粉末状的话呢，大家也可以像我这样子用，就是把它给铺在地上用。我也把图给发出来，像那种粉末状的话，把它铺在地上用的话呢，就很有那种，就是有一点那种像那种银河的一个感觉一样，然后就是金灿灿的。还有就是这种粉末状，它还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好处，就是它比较好抹在身上，因为它本身是粉末状的，然后的话呢，它有只要有一点点水，然后它就会很容易粘在这个皮肤上。所以的话呢，撒着撒着容易发现说人的皮肤上也是这样金灿灿的，然后拍出来效果的话呢，就会非常的漂亮。但是像那种薄纸那种金纸那种类型的话呢，它就是不太会粘在人的那个皮肤上，它最多只会停留在一些头发上啊，或者是一些身上这样子。那么这就是两种不同的一个差别。然后这个金箔的话，淘宝搜关键词你就搜那种婚庆的一个金纸就可以了，就是婚礼庆炮，金纸。婚庆的礼我炮。就是这些都是我常备的一些道具啊，什么？婚庆的那种礼炮打出来就是这种东西啊。对，但是我们不需要买炮嘛，买炮就打出来，都可能模特都要吓死，吓人家你拍的那一瞬间，你发现拍了一个模特的表情包，然后你就失去了这个模特，所以就不要买礼炮了，直接买那种能撒就可以。然后的话呢，我再看一下金子的话，好像差不多就是这两种。当然好，也除了金色以外，其实也有别的颜色，比如说有银色啊，然后有红色，其实有很多种颜色。所以的话呢，其实大家也可以根据它不同的颜色，然后去看到它这些不同的一些效果，去做一些不同的一些主题的一些拍摄。我是个人比较喜欢用金色，所以的话呢，我就是买很多金色，买几公斤，我是真的买了很多。真的囤了很多，因为它是一个消耗品，基本上它扫完以后就直接扔掉，你不会想要再把它回收掉，真的你就直接扔掉了，就是真的消耗品。要撒满天还是塞进气球炸开？哇塞，你先告诉我如何塞进气球？
这个直接撒满天就好了，塞气球是塞不进的，不需要塞进去，直接撒就直接撒。所以说你要告诉你的后勤小伙伴戴个手套，不然的话呢，它会粘着，就是一手都是，因为它是都会有一些粘着性。撒完以后的话，会获得一双金灿灿的金手，特别值钱的。我觉得塞进气球完全可行。外拍的话，这位同学，80这位同学，我觉得你可以这样，你先把那个金粉抓在手里，不要为难人家了吧？我的天哪，塞进气球，你这太反人类了。然后吹进，用嘴里的金粉吹进气球，然后就可以了。我的天哪！太可怕，塞到透明气球，就你嘴里肯定满嘴的金粉。透明气球的话呢，透明气球的话呢，不需要塞。我告诉你们，透明气球现在有一种，它气球里边是会带有那种金片片的气球。哎，你们是不是平时真的很少？你们是平时淘宝都在淘宝一些衣服，或者淘宝一些奇怪的东西，都没有很关注这些东西，对不对？其实像现在的气球的话呢，就是它透明的那一种，它里边就是会有那种圆形的一些亮片，它打起来以后，吹起来以后。然后它气球就是外面是透明的，然后里边就有一些亮质，就是很漂亮的。就是现在的气球，现在花样真的超级多的，超级多。就其实大家没有事干的时候，刷淘宝的时候，不要整天看一些奇怪的东西，或者整天看衣服啊什么的，可以多看一些这种我们拍摄用的一些道具这些东西。我看大家有说什么，外拍的时候带个吸尘器。外拍的时候其实我不太建议大家带这种东西去，因为外拍的话呢，基本它是属于在一个比较。就是我们如果外拍的话，如果是在白天的话，因为它本身比较亮，然后的话呢，这种粒子的话呢，在这种情况下是不可能太显现出来的，所以的话呢，其实不太需要带这个金粉出去外拍。特殊别不在了是吗？那我们就可以继续说一下。 OK， 我还可以继续说一下我的环节，可以继续说一说，然后就可以让金片切到气球内壁上，充完气了往上面蹭蹭啊，那可是蹭蹭的非常的不错。开始做法啊，我的回合，我们继续啊，继续说一说这个金粉，就是外拍的话呢，大家就可以去用到一些别的东西啊，比如像是带一些这个水啊，或者是带一些这个，当然是水是只能是用来去拍一些夜间，或者是带一些烟饼啊这些东西，金粉的话呢就不要带出去了啊，没有必要。好了，那么关于这一块的话，大家没有什么疑问啊？没有疑问，我们就准备看猫。我的猫去哪都不知道。哦，我猫在后面。找不到。在后，在这儿，在这儿，帮我递一下，帮我拿给我，拿给我。好了，特师傅。现在有画面了吧？有又卡掉了，刚刚不好意思。每次我一要爆炸机出来，然后我们就直接整个卡掉。我的天哪，你是不是就是不想让我爆炸机，不想让我给炸机出镜？没看到，不好意思。好，那么声音好小，说声音小。我声音好小。我现在声音很小，是谁的声音小？啊，好，那我们继续吧，继续。OK， 我们刚刚我的这个金粉已经讲完了。
哇，乌鸦发出了奇怪的声音。好，那么我们继续吧，我来继续往后讲。来，好，下一你这个个我球，要讲的，先，下一个要讲的，大家图可以看到吗？我发到群里了。有了。OK，就是风车。风车这个题材，它使用方法其实和其他的都差不多，只不过它跟其他象征意义不一样。你比如说，我们打伞，伞那种感觉是一种保护的感觉，自我保护的这种感觉，还有那种压抑的感觉，或者是和环境一个相协调的一种功能的作用。比如说星星灯可能是一种比较少女、比较先进的感觉啊。然后风车它所带来的感觉又不一样了，就。怎么说呢？你想象一下，什么人会去玩风车？就小朋友啊，小朋友举着风车到处跑啊，很开心啊，一种自由的感觉，对不对？所以，它每个道具象征的东西是不一样啊，金粉它象征的感觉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咱们这个之所以要各种各样的不同道具，你不能一个道具就是从头到尾都就永远都用那一个道具是肯定不行的，它不能代表所有的这种情绪啊。什么你需要什么样的情绪就选什么道具。然后你像我这里，我这里用的是一个重风车的感觉啊，就是拿这个洒水壶去洒这种小风车，然后洒着洒着洒，它就变成大风车。给你们看一下，这实际上是两套图，我拍了两套图。我现在大家看到这个重风车的是其中的一套，然后现在我发的这个大风车的是另外的一套。好，我把图发到群里了。有画面了吧有了。像这种小风车，它有一个跟其他大部分的道具都有一个一样的通病，就是它太小了。就像刚才乌鸦老师说的那个扑克牌，你如果用真的扑克牌去撒的话，你看到就是些碎片啊。很多人在用道具的时候都会犯这样的一个误区，就是就。用的东西太小了，比如说，我记得原来有好多人跟我说，我想拍眼泪，想拍人的眼泪，怎么拍得到？眼泪那么小，而且是透明的，它真的是透明的，怎么拍得到？你得把那个微距镜头怼在别人眼睛上，你才有可能拍到眼泪，对吧？所以咱们用道具一定要牢记一个原则，就是一定要足够夸张。如果你想让这个道具足够夸张的话，有两个方法，一个方法是让它足够多，一个方法是让它足够大。你像金粉，我们让它足够多就很帅，对不对啊？你把它含在嘴里往外喷，那个效果肯定非常棒。我强烈建议乌鸦老师下次试一下。然后，这个风车像这种小风车，我就用了很多很多的小风车，把它聚在一起，然后看起来就也是能看出有一种这种比较有意思的感觉，像种了很多小树苗一样。然后那个大风车的话，你可以让它分散一点，因为它的范围更大。这个大风车大概是40厘米的直径，有60的，有40的，就是非常非常大的这个风车啊，这个没有复制哈，这个没有复制，这个都是一根一根插在土里的。那个时候我还很执着，这个前期拍摄一定要真实的去拍。然后我为了拍这些东西，我还特意去买了一台二手的越野车，然后还买了柜子，买了就是电冰箱，这些就是电视机这种真实的道具，就是去实拍这种场景哈，但是后来觉得实在是代价太大了，而且没有地方去堆这些道具，你不能后说来觉所得有的这东才西是全真部都是正一的次设性计。的。但是这个真的代价太大了。比如说，如果有仓库，我有一个团队，我有一个很大的影棚的话，我可以这样去做。但是就我一个单打独斗的这样的话，代价实在是太大了。比如说那个电冰箱，你怎么搬那么重？上次拍电冰箱还这样货拉拉把我搬到这个工作室，然后他就一直留在这里没有带走了。这个风车、小风车、大风车，实际上就是，象征了一种自由和一种对自由的憧憬，一种希望吧。就是你像从小你去种它这个风车，然后种大了以后，它就追着你到处跑，这种感觉就是。当然，我这说的是有点恶搞哈。然后再给大家看这样一张图，也是风车的图，但是你们看了一下，可能会觉得，哎，这个风车图是不是跟之前看的一张图有点像啊？这图怎么没发出来？现在有，不小心好像摁了2次，卡了一下，拍了2张出来。还在路上呢，还在路上啊，两个人可能有点拥挤。来，有了，OK，这个图是不是跟刚才那个气球的图有点像？
如果是仰拍的图的话，其实咱们很介意的一点就是没有前景啊，没有这个层次感啊。然后如果你加上什么气球啊，加上风车啊，或者加上其他，撒点金粉啊，撒点这个羽毛啊，撒点白头发啊之类的这种东西，你撒出来，它就会有立体感，会有层次感。是啊，我没啥道具，就是白头发比较多。然后我们再来看关于风车最后一个，因为咱们时间拖得比较长了。我们就节奏稍微拉快一点哈，因为威老师，你看应该还有一个内容要讲，对不对？对。然后这个风车其实也可以拍这种超现实或者观念题材的，因为它我刚才说了，它有明确的象征意义，像气球啊，像伞一样，它有明确的一个象征意义，就是象征着童年的一种生活方式，以及像对，比如说对自由的生活的这种渴望，这种感，它有这样一点意思。只要你在合适的场景下使用它，它就会能够表达出来。那么这里我就是用一个防毒面具啊，就大家都知道这是环保题材的嘛，我们想要有这种自由的感觉，然后但是因为受到这种环境的约束，受到环境的这种影响，我们只能戴着防毒面具生活嘛，这种感觉。有段时间我们这边雾霾真的非常严重，而且我现在非常怀疑今年的雾霾也好不到哪去。就是总而言之，就是每种道具只要你抓好它的这种情绪感以及它能代表的意义，那么你就可以把它变成比较超现实的或者是观念方向的这种作品。那么风车就讲到这里，因为跟前面的东西其实上在使用上和选择上以及内涵上面都是有些重复的，所以我就不讲太多的内容了。然后继续，胡亚老师请。的，那么的话呢，接下来就讲到我最后一个，就是讲到就是花，就是因为其实像花的话呢，大家都挺喜欢拍吧，对不对？就外拍啊，哎，春暖花开了，有什么花开了，一群人就窝在那儿。你看，比如说一群人围着一棵可怜的樱花树拍来拍去，或者一群人围着一棵可怜的梨花树拍来拍去，对不对？那么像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拍花呢？就是因为觉得说，哎，它花它很多，然后再有个就是花，就是它不需要再怎么去布置它，或者是不需要再怎么去弄它，它就在那就可以拍了。那么的话呢，其实我们也可以自己去用花去做一些这个布景，或者是用花去做一些点睛的一些道具。那么的话呢，首先的话，我先给大家看这个比较大的一个这种一株或者是这个一束花的这么一些效果的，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啊，先放这张。对，还有一群人围着一片可怜的粉黛啊，确实是啊，这个图在这个路上，那个树觉得我很苦，但是我却说不出。出来了吗？好像来了就告诉我啊，出来了。像这出来了是吧？像这种的话呢，就是属于是用比较多的这种一撮一撮的花，然后把它给摆成一些这个形状，或者是给它在这个构图里边的话呢，去产生一些也是一些比较小的一些轨迹。像比如我这两张都是嘛，它就有一些这个小弧线的一个轨迹，或者是小 S 的一个轨迹。那么的话呢，像这种图片的话呢，就是在这里边加一些花，你会发现说，它这整个图的一个生气它有一些增加。你们可以想一下，假如把这个图里边的花给去掉啊，你看就单纯的只是一些内景，只是有一些布，有一些地毯，或者有一些地板，或者有一些木质的东西，你会觉得说这整张图它有点就是很干，你不会觉得说看起来很丰富。虽然这个妹子很好看，虽然这个衣服也很好看，但是的话就是觉得这个图看起来干干的，哪里不对。那么的话呢，加一点花进去，它就会有这么一点这个生气的一个提升，这是一种用法。像这个的话呢，也是一种，就是我很喜欢去用到一些花去做一些这种特写的一个拍摄，就是这个花跟这个美女的一个脸，不管是全脸或者是半脸啊，这个图也在路上。因为用这些花呢去做一些这种特写拍摄的话呢，它就是有一种这种美女她就是被这个花给围绕这种一个感觉，它整体的一个画面的话呢会非常的唯美，并且的话呢会对这个人物的脸型的修饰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衬托跟帮助。这些花的话都是假花啊，都是假花。真花的话，因为它是属于一个自然界的一个道具，它不需要花钱，所以的话呢我就不把它给放在里边了，这些都是真花。然后的话呢，这个是关于特写部分的。然后还有一种的话，哎，要会挑嘛，要去那种批发市场，那也很贵。然后的话呢，假花很贵的，你这不是十元的，你这是千元道具。这个买真花，不是有人说真花便宜吗？买真花。
其实没有很贵啊，其实真的没有很贵。其实买几撮的话呢，其实还 OK 啦，其实还 OK。像我买这个紫藤，像我最后发这个啊，我最后发这个是紫藤，最后这张有出来吗？紫藤这一张，就是啊，出来了，出来了，出来了是吧？像这个是紫藤啊。这个的话呢，这个其实就是买了几条那个紫藤，然后把它给挂起来，然后的话呢，就是给它做到一个这种前后景的一个交错，然后就给它有这么一个这样子一个拍摄，然后它就很有那个准算师画的那样子一个感觉，就是很艳丽，因为他就是一个非常喜欢用花的一个摄影师，他就是会用各种各样的很艳丽的一个颜色，以及各种各样的花去代表，不是代表啊，就是去烘托各种各样的一个女性的这么一个形象。就是其实的话呢，花它是一个很有意思并且是很有可拍性的一个东西，而且花的种类嘛它有很多嘛，大家可以用到一些不同的一些花，拍到一些不同的感觉。不是有同学讲就是是不是花不同的花有不同的象征意义啊，确实是有的，像比如像是百合啊，或者是玫瑰啊，或者是满天星啊，这些它都有一些自己象征意义。所以它到底有什么象征意义的话呢，希望大家可以课后自己去查阅一下，这个的话也可以帮助你们日后去记住拍什么样的拍摄用什么样的花。然后的话大家都可能觉得说，哎，是不是这些花都只能拍这种很浪漫很唯美的这种或者是很优雅的这样子一些片子。那么其实的话呢，花的话呢它也可以去拍一些这种比较酷的一些内容，像这一张，大家疑问我一会儿再回答啊，我先讲完这些啊，图灯再来来了吗？乌漆抹黑的一张有来吗？还没什么，那稍等一下，来了。 OK， 那么我们先看到这个画面啊，这个画面的话它整体的调子非常的暗，然后它色彩非常的单一，你们看就觉得说它是非常的酷的一张画面，但是的话呢你又不会觉得说这个画面它过于的干或者是过于的冷，是因为在这个画面里面我有用到一些这个花，也就是一些白色的一个百合去给它做一个点缀。你会觉得说虽然它整体的一个各种道具使用，你看比如像棺材啊，像这种骷髅啊，然后又是这种乌漆抹黑的一个环境，对不对？又是这种很暗的一个光的一个环境，加上一个吊灯，你就觉得一切它看起来都很冰冰很冷的。但是的话呢，因为这个花的一个元素在里面做一个点缀，首先第一它是一个白色的，它在这整个的一个黑色画面里面它有这么一个白色出现，那么就把整体的一个画面的一个这个对比调给拉高一点。然后的话呢再有一个就是这些花的话它存在这里边还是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它有一点点生气在里边，你不会觉得说整张画面里边在里面看的那种负能量那种感觉过大，你会觉得说它是又有生又有生命的一个东西，然后的话有一些死亡气息在里边，它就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综合效果。所以的话这也是花去给我们带来到的一些这样子一些搭配的这样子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这么一个平衡啊，这些都是花可以做到的。然后讲完了花，我们还要讲讲花瓣啊。老乐想说啥？我先把花瓣的截出来发发。我说对，这两张我要。我说对，哦、很对。你说对，这两张我要发一发，因为这两张我很喜欢。这两张是我觉得就是在用花瓣这一块上面来讲的话呢，已经算是用到我个人一个。就是算是到底的一个水平了，就是用这个花瓣，单纯的用花瓣去制造一些这个层次感。图来了吗？就你们会发现说它这个，我这个图的话呢，它其实就是很简单很简单的一个白背，什么都没有，然后就是完全靠人物给支撑起来的一个构图，然后的话呢就是用这些飘出来这些花瓣去给它制造出这种前景还有这个后景的这样子一些纵深的一个感觉。那么整体的一个画面的话呢，它就不会让你觉得说特别的枯燥，并且它会让你有一种这种纵深感。而且它这个花瓣的话呢，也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嘛，因为它比较多，并且的话呢它是有一个这样子一个也不算有序，也不算无序啊，所以的话呢看起来的话呢就是画面就很唯美，就比较像是我们看到了一些那种漫画里边那种感觉一样啊，因为我个人就比较喜欢拍这种风格，所以的话你们看到的片子很多都是这样子的。 OK， 那么我先现在开始回答问题。
还要再讲一下，像这个花瓣的话呢，也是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些材质。有的花瓣的话，建议大家不要太贪便宜啊，因为其实花瓣都很便宜嘛，基本就以一两块一包。然后有的特别便宜，是那种几毛钱一包的，几毛钱一包那种我不建议大家去买，因为那种花瓣太薄了，你们撒出来后会发现那个花瓣它飘的实在是非常难按你的这个想要要求的轨迹去走。尽量买质量稍微好一点点的，贵一点点的，这样子的话它的这个厚度会比较厚一点，然后的话呢它比较可控，然后它整体的一个质感会更好啊，不要买太便宜的啊，这个是我想讲的。好，现在回答问题时间，我们慢慢来啊，先从群里边开始，我看一下下，刚刚有同学问说是横构图还是竖构图，补充一个内容啊。就是不是花瓣了，因为花瓣它的就跟羽毛一样，也是那样去用嘛，只不过它带来的感觉是不一样的。然后我觉得你像刚才乌鸦老师讲了很多，用大量的花去营造一个场景，其实你也可以用少量的花，比如说抱着一捧花，然后在一个什么场景里面，或者拿着一枝花在什么场景里面。我发两张图，我看还有张图在哪里啊？有张图有点历史了，很难找的。像这样拍肖像的时候，对对，因为我自己拍这类的比较少，那可以说是一种点缀吧。你像之前啊，这里有一张，等一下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之前拍过一次用百合花的，因为百合象征什么？象征死亡嘛，象征死亡。一般百合在西方文化里面啊，好像是这个概念啊，大家不是很记得了。然后我就用它来拍了一组这个。就是不是阳间题材的这个作品，不是阳间题材。你有充电宝吗？好的，那么我们差不多到这个提问环节吧。提问环节，咱们要不要先把之前收集的问题简单的讲一下？好啊。哎，我先回答完刚刚他们问的那几个吧，就是刚刚群里的那几个。好的，就有人问那个是横构还是竖构嘛，那一张原本就是竖构来的啊，不是横构。然后还有人问是花瓣加了高斯模糊吗，是加了镜头模糊，高斯模糊也可以啦，其实就前景的话其实比较无所谓一点，只要它够模糊就 OK 了。然后刚像讲那种一枝花的那种也是啊，那种一枝花就比较适合去拍一些这个就是很纯粹的一个人像，很简单那种人像。但我记得以前好像男生就是有个叫男生姑娘，她的一个写真的话就有拍过啊，就还蛮好看的。然后还有像现在不是超火的什么神明少女嘛，所有人都一万个人都在拍那个东西，就那个套路，然后也是喜欢拿一束花啊，拿一把花，其实就是花它的一个用法的话呢也很多。好了 ，OK， 提问环节，我们先从哪里开始？先从第一个，还是先从哪一个？对，从第一个问题开始吧。第一个问题开始，我把这个问题发到群里。OK。这是我们之前收集到的一些提问，我们正好在这里一起给大家回复一下。萌新在有时间有限的一个新场景中开 P 档拍摄，是否应该觉得可耻？这个跟可耻谈不上，你用什么档，你用自动档拍都跟可耻谈不上，只是说在什么情况下你用什么合适，合不合适。开 P 档的话我个人不是特别推荐啊，我不知道乌鸦老师怎么看这个问题的。我相信有人用开 P 档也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没把握的话你就开 A 档会比较好，因为至少你要控制一个光圈，至少要控制一个光圈，尤其是拍人像的时候光圈对这个虚化的影响是非常大的，跟这个画质影响也是非常大的。所以我用 A 档拍了很多年，现在就是这几年才开始用 M 档吧。为什么我现在用 M 档呢，是因为我的手动镜头我现在主要是用手动镜头了，所以有的时候那个机器测光啊，还有这个各个方面，我就觉得会有点小问题。而且我现在拍摄的环境越来越偏暗光，也就是在机器测光这一块它做的不是特别好，所以我才开始用 M 档。一般正常的情况下，正常自然光下面用 A 档拍非常舒服，你不用考虑太多东西，你就把这个注意力专注在这个拍照上就好了。嗯，这是我要说的。我个人
我个人的话，我一直都没有用过 P 档。说实话，我好像唯一用 P 档的就是我以前初中的时候用那个卡片机，还是美能达的卡片机的时候，我后面就一直没有用过那个 P 档。然后我到后面用的话是用 A 档就用了一段时间，然后没有多久我就开始用 M 档了，就我一直都是用 M 档。所以，但是我其实吧，就觉得如果作为一个萌新来讲的话呢，我觉得你用什么档来讲的话，就是我觉得没有太重要，就是不是说可不可耻这个问题，我觉得可不可耻这个不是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拍到一个东西，我觉得这个问题比较重要。就首先你要学会用一个正确的档，比如你不管你用 P 档也好，或者用 A 档也好，你至少你要能拍到一些东西，能有一些东西。就我觉得这个是更，我觉得更重要的一些事情。当然，如果你是拍人像比较多的话，那就开 A 档，就是习惯去用 A 档。其实 P 档我真没有用过，就是不太好说，但是我还是觉得说拍的东西比较重要，对，这是我的一个看法。OK，好的，下一个问题吧，下一个问题，下一个问题你来说吧，我发出来哈。新手在 M 档不太会调，怎么办？呜呜。呼呼完你就会调吗？这个是谁提出来的问题？我真的是非常想打人。你就是提问题就提问题，还呜呜，你呜完你会调了吗？你不呜你好像你不呜你又会调了一样，又呜呜呜都不会调，那不会调就去看嘛，对不对？首先的话呢，在这个 M 档的话呢，就是 M 档的话，你要首先就是去看对去学习一下最基础的这么一个光圈跟快门的一个关系。然后你不会怎么调，你自己都知道你不会怎么调，那你还不会去搜一搜别人的教程，看一下怎么样控制 M 档的曝光吗？这是个最基础的东西，你在这里呜呜有什么用？好了，我回答完了，这是我的回答，就是多看一下，然后多练习一下，最主要是要练习一下，因为 M 档没有什么诀窍，就是多练习。因为其实像我现在就我几乎都是用 M 档，我除了 M 档外，其他档我都没有用过。然后我因为当时想要去玩胶片嘛。然后的话呢，就是一直用 M 档去练。然后现在我基本就是看到一些场景或一些光线的话，我就基本能说出你的这个 ISO 多少，然后你的光圈多少，你的快门多少。有时候让别人给我拍的时候，会跟人家讲说，哎，你光圈调多大，然后快门调多少，然后大概就是一个效果，就是你大概都能对这些场景，你有很快就能反应得出这些参数。这就是一个经验的积累，就是多练，没有别的，没有别的，污没有用的啊，不要污了，把这个污的时间拿去练习。OK，完了，下一个。啊，他这个，我补充两句，就是，你为什么一定要用 M 档？可以用其他档，你可以用 A 档，对吧？你可以用 A 档先熟悉嘛，慢慢来嘛。A 档、M 档、P 档都适应一下，然后了解这个光圈、快门、ISO，翻来覆去就这三个东西，有啥难用的？就翻来覆去，也就是光圈、快门、ISO 是可以调的。所以，就是你可以从 A 档开始入手啊，熟练了以后再去折腾其他的档位，看情况。我一般也是在复杂的这种。光照情况下或者非常恶劣的光照情况下才会使用 M 档，当然你习惯的话，你用 M 档，我觉得也没问题。我老婆也是一直用 M 档的，她也是摄影，她是永远都是 M 档的。你熟练了就可以，我只也是个人习惯嘛。然后下一个问题了，这个问题其实很难回答，乌鸦乌鸦乌鸦呱。啊？怎么这问个问题题？很难回答，看一大家看一下，下。我在看他们在说什么。我想知道刚刚那个呜呜是谁问的，我真是打人。真的，真我看一的下哈，没抄袭。真的没有抄袭，但是拍出了差不多的，比如连别人那张看都没有看到过。那我，你怎么看？这个真的很难。我当看时的看是到这不个掉，题目，我觉得，哎呀，我被难住了，完了。因为我也碰到过这种问题啊，就是有时候我想出来的一个 idea，然后拍完了以后发现，哎呀，已经有人想，已经有人拍过了，这种撞车是一定会存在的。然后很多有的时候，如果真的是对，不是如果真的是撞得特别严重的，我会宁可选择把这个片子不要，我不要这个片子，我不要了，我不白白拍，不要吧，不要了，省得别人会说这个会误解这个撞车。我觉得这个误解带来的后果比这个发一套片子所带来的收益还要大一些，所以。很多时候我会选择不要，但是有的时候，它很难撞车撞得完全一致，
你可能就撞个道具，你可能撞个场景，或者撞个构图，或者撞个调色，你但是其他东西都是你自己的呀，这没有关系的呀。而且我个人也很鼓励去模仿，去运用这种重复的容易重复的素材的，或者是容易比较好的一些题材哦之类的。比如说我经常用透明伞，那大家都可以用啊，每个人都可以用啊，而且我也不是第一个用的呀，对吧？我这那个你像那个千纸鹤，吴亚老师不是用了嘛，然后我就把它给搬过来了，用到我这边来了。这个其实有的东西你是可以去拿去通用的，没有问题的，因为你翻来覆去不就是这些东西吗？不就是道具，不就是星星伞啊，也这个灯啊，那个烟啊，这个粉啊，那个鸽子啊，这个乌鸦，那个鸟啊，就或者是场景翻来覆去不就是那些东西吗？尤其是你拍风光的时候，好看的场景永远就是那个。啊，不，悉尼歌剧院啊，北京天安门，这个乱七八糟，美国的风景线之类的，翻来覆去不就是这些东西吗？你不可能不撞车的呀。然后我们要做的就是，尽可能的让自己的东西有一些比较深刻的、与别人不同的、比较属于自己的东西。啊，这种东西是很难撞车的，就是你的所表达出来的观点，或者表达观点所使用的手法。比如说战争这个问题，好多人有不同的方法去拍了，每个人的观点实际上都是一样的，但是大家的手法是不一样的，对不对？有的是纪实，有的是超现实，有的是用其他的方式去拍的，用这种环境人像方式去拍都有的，对吧？有的是新闻，所以要不然就是手法不同，要不然就是结果或者是这个所表达的观点不同，你总会有点不同的东西出来。纯粹的撞车是几乎碰不到的，但是如果真的碰到的话，对，真的碰到的话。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选择就算了，我再想别的吧，反正又不可以，又不是不能拍别的，对吧？我觉得这个的话，就是关于撞车的。还有一个问题，你先说，你先说。好，我说。就是，来你说。如果就是真的，啊，到底谁说啊？你说，你已经说出如果了。好，我说，我怎么成了樱桃小丸子的发型了？就是，如果有一天我真的看到有一个人拍的东西跟我完全一模一样，那我肯定会生气的，因为我首先想到就是抄袭啊。然后，但万一真的是撞车呢？不是没有这种可能，对不对？但是这个真的就是很烦人的一件事情。所以，如果从我个人角度出发的话，如果一定我发现了，比如说我的车跟别人撞了，而且是别人先发的东西，那我就算了，就不要去，不要贪这滩浑水了，管他呢，是吧？来继续吧。继续 ，sorry， 下一个问题，我来复制一下。来，乌鸦老师，你来回答这个问题吧，该你了。推荐买二手器材吗？我其实不是很了解现在国内的这个二手器材的这个情况嘞，因为其实我当年在国内的时候的话呢，其实国内非常多的就是很水分很深，就怎么说呢，就是很多人会用一些那种翻新的器材就去骗，像比如像我这种就是看起来很好骗的这种小女生或者是小男生，他们都会有的，然后还会以一个比较高价的情况去骗，尤其是有的时候就是你又是这种，因为以前还没有那么就是没有闲鱼，没有这么多这种交易的这种方式，大家很多那种二手器材的话就是本地什么五八同城，然后就是水很深，但是现在我看他们好像说就是其实二手还挺靠谱的，就是我觉得还行，但是我也是比较建议就是说机身就不要了，机身的话呢我比较推荐大家还是去买比较靠谱的实体店，然后镜头的话其实都可以稍微随意一点点，然后主要就还是看一下价格，如果它跟原价差没多少那我觉得就没有必要，如果它真的比较便宜的话呢可以买来试试水，因为其实镜头的话真的也没有说太严重的那个情况，我觉得就是大概差不多这样，但是反正机身的话我比较建议就是除非你是有比较熟的人啊，你很熟的人就是你知道他是平时大概是怎么样一个使用情况，然后你去买他整套的这个器材的话也是可以的。 OK， 这个是我说的这个部分，我觉得比较大、这个买二手器材这个东西啊，我作为一名资深的咸鱼王，我觉得我可以发言一下我真的是咸鱼王，我咸鱼上有1000粉，你敢信？我今天上1000多粉。你是卖车模是吗？
对啊，就是我看闲鱼的时间比我看任何一个平台时间都要长。我只要是我首先想到的不是打开微信，不是打开 QQ，是打开闲鱼。任何一个时候我都打开闲鱼的，因为我不停的都在看闲鱼上的东西，然后我在闲鱼上的买卖，我在闲鱼上买卖已经就是非常非常多，各种东西我都买卖过。然后作为一名资深的闲鱼王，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如果你对这个闲鱼交易的规则不是特别熟，不知道怎么去保护自己，然后你做事不是非常非常谨慎，然后你也不知道如何去排查对方是商家是奸商还是个人卖家的话，不要去闲鱼，因为太多的商家和奸商伪装成了个人卖家，你很难看出来，甚至我都很难看出来，也以前是有一些判断方法的，现在也是有，但是真的很难判断出来。然后我玩了这么长时间的闲鱼，反正我是从来没坑过人，但是我经常被人坑，但是底线就是别人坑我他绝对不捞不到一点好处的，因为我对这个闲鱼的规则是非常了解的，只要可以在合适的时候拿出证据和法律武器来保护自己。但是反正这个时间浪费了还是浪费了，钱省是没省多少啊。反正我个人建议就是，如果你有可靠的比如说渠道，比如说像哪怕是微博啊，哪怕是微信啊，就是自己朋友之间你觉得信得过的人之间这样去交易的话会好一些。闲鱼真的是太可怕了，真的是太可怕了，尤其是器材这一块哈，还有很多很可怕的事情，我没有办法在这一一跟大家说。人心是很险恶的，尤其是在闲鱼上，你会发现，如果玩的时间很多的话，你会发现人心真的是很险恶的。你偶尔可以碰到几个很靠谱的朋友，偶尔可以啊，我玩闲鱼也碰到过一些很靠谱的朋友的，但是你要真的去找这些人，就跟大海捞针一样，你能碰到一件非常高兴的一件事情，就结识了一个很好的朋友。好，就这个不继续展开说了，我们直接下一个吧，时间不够，主要是我的电不够了，我已经还剩下10%的电了，我的手机。我已经在充电了，他已经提示我好多次了。是啊是啊是啊。来下一个问题吧，下一个问题咱们快速回答吧，应该没有太多的可以去聊的哈。遮光罩 UV 镜有没有用？有没有用哈？有没有人讨论过？求指教。为什么没有人讨论过？因为大家都不 care 啊，大家都不是很在乎啊。就厂家那个商家说给你，你用就用呗，你就用呗，你爱用就用，不爱用就别用呗。我是不爱用，我就不用啊。反正它保护不了啥，我是觉得保护不了啥，该摔就摔了。该摔就摔，反正摔碎了的话，也不可能只是 UV 镜裂了。但是 UV 镜我还是建议套一个，还是套一个比较防刮嘛。我反正就只套了个 UV 镜。是啊，我觉得愿意就用。对。那玩意儿就有点贵，好一点的有点贵。好，下一个，有没有能看大师作品的 iPad 那种每天推荐作品的功能？所有的平台不都是吗？所有的跟摄影相关的平台不都是吗？这个问题，像 Lofter 啊、图虫啊、B 站啊、米拍呀、啊，当然 B 站不是综合平台了，微博啊，只要你关注的合适，还有 VIP 啊，都是啊，都可以啊 ，Ins 啊，还有那个Twitter 都可以啊。嗯，这个我觉得也太简单了，就已经回答完了，非常容易。好，最后一个哈、啊，最后一个线上的提问，就是之前积累的线上提问，来看一下灯光方案。OK， 这个问题其实要花很长时间去讲，这可能是要单独讲一节课了。室内外都能用的性价比、便携灯光方案。而且这个问题提出来给我的感觉就是，你想要马儿跑得快，还想让马儿不吃草的感觉。每一个产品都有特定的功能，就是一个手电筒，如果一个不行，那就两个。又便携又便宜，又适合新手，可以了吧？对，对。OK， 要不然咱们进入群里的问题吧。来群里的问题，如果大家刚才有没有被忽略的疑问，现在重新发一遍，我们来看一下啊。首先渣渣一枚他的提问是如何开发新道具，我们先来看这个如何开发新道具。这个你只要有想法，你就可以开发新道具，这个没有什么特定的套路去开发呀，没有法则，没有语法去开发的，你只要有想法，你想要什么道具啊，你就去开发这个新道具嘛，对吧？
你这个说法吧，而且你永远都开发不。别一个普通人说，如果开发一个淘宝猜你喜欢功能一样，这怎么可能？你要首先你知道你喜欢什么，淘宝才会给你推荐你猜你喜欢什么。你都不知道你喜欢什么，那猜啥呢？要气死我这些人！这个问题问的。第二个是如何在一套想法不是很完整、不是很完善的照片里选择道具。那么你就完善想法呀，这个问题的方式是，你就完善自己的想法呀，或者你用道具去你或者你选一个道具，然后你根据这个道具去找一个想法都可以啊，你可以以想法为出发点，你也可以以道具为出发点，这看你自己选择。下一个，不要。下一个，京东自营店买的相机镜头怎么样？我不知道，反正我在京东和淘宝都买过假货，都买到过假货，并且官方都不承认。但是相机镜头这个我不太清楚。因为我之前说假货，其实京东的水很深，然后但是还是很多人会去买啊，然后那大家开心就好吧。哎呀，你们找新恒去买呀，这么靠谱的一个人在这里是吧？他在不在群里我不知道，反正。团子应该在吧，找新恒去买靠谱的。我觉得就是你如果认识一个靠谱的人，你就一直找他去买就好了。就但是你不认识的话，可能就会真的是摸着石头过桥，不是摸着桥过石啊，摸着石头过什么来着，过摸着桥过河，摸着石头特别摸，摸着石头过桥。哎呀，完了，这个词我想不出来。摸着桥过石头。摸着桥过石头。对，我手机没有电脑，所以有点卡。就是这样一个就是这样一个情况了。你来挑问题吧，因为我这里实在是有点点卡卡的。好的，我再选哈。嗯。怎么策划一场拍摄？这个策划我把它复制下来哈。复制粘贴发送。怎么策划一场拍摄？这个内容也要讲好久啊。是啊，这是一节课的内容。对，这个内容也要讲好久。我先把我脚放下来。我的天。我刚好像看到有人一直在刷说，如果妹妹第一次拍照不会摆动作，有哪些方法去引导妹妹？那么我可以推荐你们去看一个节目，叫做《全美超模》。我相信看完这个节目以后，大家不会摆模特也会自己开始摆动作。我觉得这个节目的话呢，会对你比较有帮助。可能看完以后，你自己都已经成为一个非常妖艳的一个可色可模的摄影师了。那我补充一点，就是除了你真正去找这种摆动作的这种案例并且去学习，我觉得还有一点就是你自己要想清楚你要什么动作。很多人指导模特的时候，你自己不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动作，你自己都不知道什么要什么动作，你怎么能指望模特给你一个好动作呢？你构思的时候先想个大概，然后自己对着镜子摆一下。哎，这话说的好熟，我之前说过这话，好像是在哪个视频里面提过这个关于这个摆姿的这个话题。就是你现在想明白到底要摆什么，我觉得每一次公开课我们都会讲到这个问题啦。对啊，好像每次会讲到这个问题，都摆姿，摆姿是大家很关注的一个问题，真的。对，每次公开课都会讲这个问题啦。对啊，就自己多对镜子摆摆嘛，摆摆说不定就爱上了自己，然后就开始拍自己，都不需要拍模特。你看，又可以拍自己，又可以有自己让自己有照片，又不用找模特，又不用那么。多事情，对不对？多好，多方便。你看，这才是摄影的终极目标，最顶级的摄影，拍自己。前提是你自己要至少能上镜的。你像薇娅老师总是拍自己没有问题，但是我拍自己这个东西，这个拍出来可能只会给人家导致让人家产生困扰了，对吧？好，下一个问题，产生困扰。请问老师的预算有限的萌新选购相机和镜头有什么建议吗？刚才已经有人回答了，就是说买自己能够买的。那不就是按你的预算选就好了。对，买最贵的，买你能买的最贵的。
然后我觉得你作为一个萌新，上手拿个变焦去上手会比较好。虽然变焦有点打击自信心，但是你看乌鸦老师的作品就知道，变焦其实能拍出好作品了。他以前就是一个24-105那个破烂镜头，那个是人都不屑于用那个破烂镜头一直在拍，拍了那么多好作品出来，我对不最对？早还是就是，6D 呢，6D 加21:5啊，真是绝了！对啊，我乌现鸦在也自己是想想都觉得 6D 真的。是绝了。对啊，但不影响下他出下好一作品啊，对吧？好，下一个。对，等一下，你来玉树挑不吧，我绝，太写卡构了。图那种怎么看？好，我来找了个写构图的，写构图的同话学题，我发记得出之那前。张表情包。对，发出那张表情包，写构图不很厉害。别写构图怎我有专门的，发出那个表情包？我有专门的课程去专门讲这个，大家在我 B 站上搜一下可以看得到。我跟 VR 老师用写构图用的都比较少，因为我们呈现一个作品画面感的方式和手段非常的丰富，不需要用写构图来去给自己撑场面。很多人写构图主要就是因为啊我没辙了，我就写一下，哎看起来高级一点，这实际上是对自己的一种放弃。我觉得咱们要努力的先把水平构图拍好，然后再用写构图往里面像加点黑胡椒一样的，就你吃牛排最后往上撒点黑胡椒，这是写构图的感觉。在合适的场合下撒，你不是说你吃个冰激凌，哎，撒点黑胡椒啊？你吃个那果冻，撒点黑胡椒；你喝杯牛奶，撒点黑胡椒。你不能这样去吃，对不对？这个，别发这个呀，这个太吓人了。我记得有那个很搞笑的，行了，我有跟这个上，太吓人了，这我现在没有办太法震发。惊了，这好了，太吓人了，刚这刚个。有人问我经常用什么镜头，我这样统一回答。我经常用的镜头，我现在所有的镜头只有一个51.2，对，1.2，然后一个24-105，一个85。我现在就只用这三个镜头，基本只用这三个镜头，都是佳能的啊。统一回答以后不要再问我了，不要再问我了。你居然买了51.2，你居然买了这么邪门的一个镜头，我把这个头给卖了，你知道吗？1.2还是1.4，我都想忘记了，因为我太久没有用了，真的太久没有用，很久很久。自从我买了85以后，我再也没有去碰过它，已经 失我觉宠得应了，该是一失点宠多四，年，因打入为。冷宫。如果你买的是51.2的话，你肯定会天天抱着它睡觉的，因为那头又可爱，然后拍出来的东西效果又好，然后又有那种叫什么那个玄学的感觉，反正我特别喜欢那个51.2那个头，但是我把它卖了，我现在后悔莫怎么及。了？我已经忘了。我自从我买了85以后，然后50我已经很久没有灵性过它了，真的已经很久没有灵性过了。OK，还有什 OK，么提问吗？下一个问题，来，我们抓紧。等一下，那个有一个人说，佳能 6D 小痰盂单点自动对焦，每次对焦都很累，没办法集中。你换个镜头啊，那个小痰盂不行，或者你换个机身吧。这个 6D 就是中心对焦可以用，其他对焦都对不准，你就换个镜头吧。没错，没错，6D 是它是本身机身跑焦，然后再加上这个50的话，它是50，有的你要拿去调，就是拿去店里面叫人家给调，调过以后的话呢，它会比较好一点。如果还是跑焦的话，换个机身吧，因为 6D 是真的跑焦，因为我以前也是用 6D 用过很长一段时间，因为是6D 加50，然后横构图的话，你会发现你没有一张是对得上焦的，就是这么心累，没有错，不是你的问题，是真的是他的问题。下还一有人个，问我来，白跑头发快怎么跑来快！的？白头酷发，白啊，头发，白头白发头怎发，么我也不知了？道酷怎啊，么来白的，他就酷来啊，的，打魔兽酷！世界打出来的，打守望先锋打出来的，被队友坑出来的。你不是上实验好，室下一跳个，出下来一的个。吗？有可能。你的书什么时候上？哦，我的书今年会上。我前段时间刚好跟编辑聊了一下这个事情，他们现在在排版，在很快就会有了，价格应该会蛮便宜的吧，我估计，1000块钱左右的萌新介绍本入门书，这没有这种入门书啊，入门书，你比如就看书入门，这个我觉得效率很低呀，因为书这个东西。
它本来信息就比较滞后嘛。我写我那本书的时候，其实都是捡那些不会淘汰的信息去写的，容易淘汰的东西我都基本上没写，除非是编辑要求的一些部分我写进去了。这个入门的话，你就看网上教程就好了，好的、坏的、烂的都看就行了啊。你像我的也看，粉象的也看，这个独角兽的也看，就几个经常在，还有那个叫什么粉啊，不是粉粉，这叫午饭粉粉，总分不清楚。午饭的那个也看看，他东西做的很好的，都值得大家去学习一下的。然后尤其是新手，你的东西都支离破碎，慢慢积累起来的，就跟学英语一样的，你上来就学语法，你学个毛线，你永远都学不会，你就是要支离破碎的时间。你蹲在马桶里的时候，你就背两单词；你吃饭的时候，你看两个美剧，就这样慢慢积累出来的东西，都不能用，都不是说整块的时间能够学会的一个技能，啊，这是我观点。而且看这种书，你真的能通过这些文字把它转换到你的脑子里面吗？如果你真的能的话，我真的很佩服你的学习能力，就是到这个年纪了还能这么静下心来去看一本书，去学习这种东西，学习这种这么真实并且又这么有画面感的东西。我觉得如果能真的通过看书学会的话，我也很想认识这个人，因为我觉得他的学习能力真的很强，尤其是把文字转换成一个图片或者是操作的一个能力特别强。下一个问题吧。怎么腾空间和布景拍静物？这这个问题因为之前咱们 CT8 也有人提过这个问题哈，因为我们不是喊大家拍静物嘛，其实还是有建议的。我觉得唯一你可以去采纳的一个比较通用的建议，就是在你的客厅正中间放一个小桌子，因为这样的话离墙壁远一点，墙壁所能产生的这种反射光的强度会低一些，然后你其他的东西就往桌子上放吧。背景布的那个夹子啊，那个背景板的那个夹子都得要的，就是尽量让你的布景的这个位置和其他的空间离得远一点，或者你完全靠着一面墙也可以，如果你想利用这个墙的反光或者利用这个墙做背景的话也可以，靠着一面墙大概就这个可以考虑。好的，还有谁的问题没有回答上的？我正在看。学构图的话，看那本《摄影构图学》可以吗？那是什么玩意？这个问题我估计我知道有好几本书是跟这个摄影构图有关的，但是你我看这些书的时候，都是我构图都差不多已经成型了，不需要再看的时候再看的。如果你新人去看的话，你可能会看的有点过分自信，并且盲目使用它中的规则，会有这种可能。盲目使用螺旋构图有可能。别有人问啥时候开 CT 5.0，马上下个礼拜吧，下个礼拜快乐是吧？差不多吧，乌鸦。好像我们差不多，下个礼拜可以把这个公告发出来了，然后我们还在做一些宣传的一些视频。对，然后，我刚看到还有人有问到，看一下。怎么拿 80D 自拍？你拿个手机自拍不好吗？要这么为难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吗？哎，我每次看到就是说拿这种相机自拍的，我就是很难受。为什么要为难自己？为什么要跟自己过不去？为什么？看一下，整理、分类、储存自己收集图片，什么意思？我的电快要扛不住了，咱们最后一个问题吧，就这个问题吧。行，我的也快不行，我充电宝都快已经没有电了呀，没有电了。好，我看一下他这个吧，我来念一下他这个，然后你再找一个，然后我们就差不多吧。就是你们整理分类储存自己收集图片，每次我都零落于手机、平板、电脑里，很难归档。
我以前的话呢是会专门有一个文件夹去收集一些图，然后现在的话呢全部收集在手机里边，乱七八糟的，就全部在手机里，想起来就翻翻，基本就是这样子。建个文件夹呀，然后啊，往因为现建个在不同的文件夹呀，往里面丢啊，分类啊，自己手动分类啊，这个真的是你没有办法快速分类的，是真的要手动分类的。对，还有一点就是，我想说，因为现在这个信息化时代，你每天获得的信息太多了。其实你每天能收集到一些新图、一些新的 idea 都太多太多了。就是，就确实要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分类。其实你不分也行，你把它全部放在一起，偶尔有时候你就全部翻翻，这样也可以。我以前是会分，现在我很少分，因为现在我基本都是用手机，我所有的图基本都在手机里边，然后就在手机里边看，然后基本就这样子。下次公开课大概啥时候开？下次公开课得过一段时间了，咱们得忙一段时间这个5.0的课程了，因为下周开始就要，不是下周开始，可能这几天开始就要开始忙这个5.0的课程了。对，我们还要拍一些宣传视频，是啊，不要再问非我常视频好什么时候事。更新了，很快了，做了。明年，这不用问，我来回答。吴阳老师是年更 UP 主，所以应该是明年再更。那么咱们就先到这儿吧，怎么样？OK，我觉得差不多了。那么非常感谢今晚大家的这个参与。好，咱们如果还有什么疑问的话，就在群里再继续讨论了。我们先结束这个课程了，感谢大家参与，咱们下回再见，拜好，拜。拜拜。